条到处死了。这放眼天下，也就只有世子魏渊了吧？不愧是天下第一纨绔啊！滑天下之大稽，堂堂异姓王，魏国公之孙，竟失死在教坊司姑娘肚皮上！哈哈哈哈哈！我操！我不应该在飞机上的，这是哪儿？水。世子，世子，你醒了！哎，快快来人呐！太医，太医！他叫我世子，我竟然穿越成了大魏国公府的世子。父兄早年战死，1年前这混蛋原主对大魏公主南枝下药，逼得爷爷领军出征，为自己顶罪。最后心灰意冷之下，居然跑到教坊司，连嫖6天。世子，快躺下！哎，太医，快！前一世，我恪守本心，融合百家之长，去死于非命。既然老天爷让我稀里糊涂当了一回纨绔世子，那这一世，不如我就遵守本心，纨绔一回。魏渊，喝药了。这是我的未婚妻，京都末流家族小姐，长得不错嘛。你盯着我做什么呀？这是陛下所赐的千年紫金参熬制的汤药，切莫凉了。当今女帝向来看不上我，如今竟然赏赐如此珍贵的药材，必定是爷爷前线告捷。怀孕了？你端着呀。我今日约了汪家少爷汪腾外出游猎，你好生休息。不对呀，这个魏渊追了苍乃云6年，手指头都没碰一下，怎么能怀孕了呢？我操！该不会是有西门庆给我戴绿帽子吧？那这药岂不是潘金莲给武大郎的药？不能喝！世子，完了，老爷回来了啊！你别啊了，你那些事儿老爷都知道了。哎，想我魏伯岳戎马一生，威名赫赫，这上辈子到底是造了什么孽？竟然有你这么个龟孙儿，在教坊司差点嫖到死，真他娘的丢人！这老登这么大岁数，居然还率军出征为他孙子擦屁股，难为他了。爷爷，哎呀，你可终于回来了！快让孙儿看看您有没有受伤啊！你少他娘来这套！每次犯错，你都来一个言辞遵孝的戏码。我操，这老登不按套路出牌！许顺，把这个龟孙给我带到练功房，自省其日，面壁思过，省得一天到晚在外面给老夫闯祸。是老爷。哎，老登，我还虚着呢，我带下去。等会儿，喜事儿是吧？我平时应该对你不错吧？世子，你呀就借这个机会安心休养几日啊！哎，听话，告辞。我这具身体也太虚了吧！筋满淤堵，骨质疏松，就连五脏六腑也有衰竭的迹象。如若不及时调理，恐怕大罗神仙也难救。不知道上一世的能力还能否施展？
金晶果然能行，我体内这是合欢神仙水，此毒平时与肾水不合，平日无事，但只要过量饮酒，血液加速再行房事，就会毒发身亡。看起来就像是劳累过度猝死一样，难怪自己差点嫖死。但是是谁给我下的毒呢？世子，世子，你辛苦了。我给你安排了个美女，还是个猪。哎呀，不，不能拒绝。眼下我是纨绔世子，若想找出暗中害我之人，只能先稳住人设。不愧本世子平时那样待你，干得不错啊！那您慢慢玩，小子先下去。好好加油啊！把衣服穿上，拿这个考验干部。魏渊，你找死！啊！原来想杀我，不过可惜了啊！本世子平日得罪的人太多，所有进府的人上上下下、里里外外都要搜上一遍。你一个女流之辈，手无寸铁，怎么真想玩死我呀？你从那儿逃出来的？徐开碧线，原来是想熏死我！少废话，受死！等等，你这废物还会武功？过来呀！救命啊！今日无人救得了你。我告诉你，别过来啊！我可是大魏战神魏伯渊之孙，我也会武功，而且老厉害了。本世子胯下马，手中枪，翻江倒海。你以为我还会受你骗吗？世上谁不知魏国公府世子爷文不成武不就，手无缚鸡之力，一根破木棍能杀人吗？这就累了，杀你这等废物还玷污了我的手，下辈子投胎做普通人。死！沙场九死一生，虽然亚父此次凯旋而归，想必身上必有伤情。这些药材是朕专门为亚父准备调理身体的，稍后还会有御医前往魏国公府。谢陛下，想趁机安排眼线。陛下乃一国之君，九五之孙，这生亚父，臣担当不起。哼，老狐狸！亚父过谦了，亚父乃是我大魏的脊梁国柱。当年九子夺地，老父支持的是太子，陛下对老臣应心有芥蒂才是。为帝者需要心胸宽广，海纳百川。至于当年之事，朕早已忘记了。亚父以后也不必再提了。是，陛下。亚父，咱们聊聊南枝与魏渊的婚事吧。如今乱世，大魏将倾，戍边诸侯拥兵自重，境内五姓七望族蠢蠢欲动，江湖草莽又计划着如何揭竿起义，还请亚父保重身体，镇守天下。只要我魏伯渊
一息尚存，这大魏就无人敢造次。陛下还有1年的时间布局。南芝是朕的妹妹，魏渊也是朕的妹夫。等成婚以后，朕保她一生平安，荣华富贵。请陛下放心，长公主下嫁，魏家自当不敢怠慢，彩礼便是边境30万的魏家军精锐。好，既然如此，朕就不必留亚父，回去好好休息。臣告退。你说这个老东西真的要死了吗？我想，应该是真的。委屈你了，妹妹。等魏家军到手，魏渊这等废物，还有魏国公府，朕不必在。别说没枪头就捅不死人。唐伯虎点秋香没看过吧？我之前示弱，就是等你放松警惕出刀，空门大开的一瞬间。呵，想不到星爷这招还挺好用啊！哎，就是他娘的，这具身体实在是太虚了，太虚了。你个龟孙儿！玩女人就玩女人，你竟然这么变态，往死里弄啊！不是你这老头什么眼神？你哪？你闭嘴！王府强，家丑不可外扬，你先把人带出去。不是老头，这娘们要杀我！我眼睛没瞎，他手里拿着刀呢。枪杆子插进身体3寸，最少要练枪5年才能做到。这能是你这个小子杀的枪吗？爷爷，我姓魏，将门魏家，英雄的种啊！先皇亲笔题词，勇冠3军，可谓银鞍照白马，飒沓如流星。我辈魏家子嗣，定当是要效仿爷爷，上凌烟，化甘泉，自古英雄多少年。哼，从哪抄的词儿啊？这文绉绉的，还挺好听的。我这，哼，原创。放你奶奶个屁原创！你小子什么文化水平，老子能不知道吗？当年你一首《咏雪》，一片一片又一片，被白马学院退学，成了整个全京的笑话，还他娘的原创！眼下是紧要关头，你必须要答应爷爷2件事情：一是跟苍家退婚，2是跟长公主成婚。我知道苍乃云跟梁家丫头长得很像，但终究不是她，你反对也没用。就这，我答应了啊！你说什么？你小子对苍家丫头那么上心，应该1哭2闹3上吊啊！你这反应不对劲儿啊！爷爷，有了佛跳墙，谁吃那咸菜滚豆腐呀？倾城公主难知啊！大魏第一美人，大魏第一才女，那小娘们长得。你这个混账东西啊！老子魏伯约银鞍照白马，什么如流星？飒沓如流星，怎么就有你这么龟儿子、龟孙子？对了，话说这杀手从哪逃来的？怎么就是我逃的？富顺送的。我说我不玩，他非让我玩，我玩。富顺也罢，禁闭免了。但老子告诉你啊，这段时间你给我消停点，要是再搞出什么主公下山路的破事儿，当心老子打断你腿！杀手的事，爷爷会妥善处理的。滚！滚！龟孙儿！魏公，手下人在城外河边找到了富顺的尸首。这是杀人灭口，之后要暗中保护好世子的安全。是，下去吧。来，哎呀，垫腰上，垫腰上。小心。世子，您现在的威名啊，那都已经传遍京都了。啥威名？说你变态，那玩女人把人给玩死了。老子的名声啊，就
全让这家伙给败活了。啊？好，没事。喜顺，我要去找些药材，你一会儿拿笔记一下。是。然后抬我去教坊司。世子啊，你都虚成这样了，还要去教坊司找女人啊？你身体受得了吗？没问题呀。魏公，世子出去了，魏一、魏二跟着。世子先去了药材铺，然后又去了勾栏。府上有太医，他出去抓什么药啊？他弄了2份药方，太医看过了，都是壮阳之物。难道这个龟孙儿想一边进补一边输出吗？伯爷兄，多年不见，风采依旧啊！千秋老弟，许久未见，骚气依然嘛！那个玄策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鬼谷一门的掌门人穆千秋。玄策，见过穆神医。老哥啊，传说是真的，在沙场上受了重伤。老夫还有多少时日啊？不过有我在，可以帮你再续1年。2年嘛，希望我那不成器的龟孙儿，不提也罢。之前长白草留下的飞病，这情绪一紧张啊，气温就有点色。练教，练教。老哥，这是谁给你开的方子？喂，这话可不好乱说。我这么大把年纪了，不可能配什么壮阳药，那是我龟孙儿。妙啊妙啊妙啊！这配比，这剂量，我自诩是神医，这开方子的人的医术至少在我之上啊。不是，千秋老弟，这就是一个壮阳的方子，你不至于吧？谁跟你说这是壮阳的方子？这副药的效果是滋养4肢百骸、温养5脏6腑、不伤身的灵丹妙药。啥？你不会是在诓我吧？我什么时候诓过你？哎，这副就有点复杂了。它的效果是舒筋活血、治疗经脉损伤、洗精伐髓。老哥，这药方正适合你的救急啊！原本我可以为你续命运，现在有这2副方子，至少2年。真的？什么真的假的？赶紧去给老夫抓药！是。老哥，这药方真是令孙所开，那他的医术造诣……哎呀，我那龟孙儿好色如命，专攻下三路，估计这俩药方是他按照壮阳的方子误打误撞淘的。想必那张药方已经到了爷爷手里了，你找个机会让老邓喝下去。前几日嫖得昏死，今儿个又来了，被人抬着来嫖，不愧是色中恶鬼。我辈楷模世子无双啊！厉害厉害，过奖过奖，羡慕吧？羡慕。哎呦喂！世子大人恢复这么快吗？那是自然，本世子这是天赋异禀。世子大人大驾光临，可是我们这儿的姑娘都细皮嫩肉的，金贵的很。世子大人还是要小一点力气。少他娘废话啊！麻溜给我安排姑娘。有啊，我这4大头牌都在，你喜欢哪个？还是4个一起？换一批。本世子今天想来个劲儿大的。世子大人有猎奇？没有。有。鱼儿来了，妈妈。鱼儿来了，妈妈。妈妈，我自从入了这行，就没接到过活，不知是哪位神仙大哥翻了奴家的牌子。
就是这位丞相，不，世子大人，你可一定要好好照顾，别怠慢了啊。是妈妈。奴家肯定把您伺候的舒舒服服的，人家可干净了，还是。壮倒是挺壮，不知道力气大不大呀？来，再来！好，就你了。那我们走着。呀，走。世子，你一定要活着回来呀！世子，奴家入行好几年，今儿还是头一次接客呢。但是请世子不要怜惜奴家，让狂风暴雨来个电笼。等，这位壮士，什么壮士呀？人家有名字，人家叫鱼儿，你也可以叫人家小尔尔。小尔壮士，你能不能先起来一下？腿麻了，不好意思啊。是。别冲动。我问你啊，会弹琴懂音律吗？我会弹棉花炖鱼。会下棋懂棋谱吗？我会下将打老虎。我是想让你按照琴谱或者乐谱来给我按压鱼穴，合着你除了人高马大，你什么都不会啊？换人。且慢，不就是穴位吗？我小时候在山里捡过几个小泥人，上面就画着穴位呢。你以为那么简单啊？那我考考你啊，14经穴都是什么？361个穴位分布在12经脉和督任二脉上，比如说晴明穴、大敦穴。我操，真懂啊！丰富在哪？后脖颈。膻中呢？在这里。要不要点一下一线？不用啊！是我眼拙了，去给我打2桶热水。我楼下的人手里有药材，帮你去泡好。去吧，小尔。不知道我顶不顶得住啊？壮士力能举鼎，我愿封你为大魏第1好汉。世子，你这肚兜真好看，能否给小鱼儿也弄一件啊？人家身材可好了呢。好，过奖。不过应该没有你的尺寸。来吧。手阴3经，从胸到手，从手到头都练，越大越好，最好能够透透皮肉，直达海洋。我的轻点，骨头断了。我说你这也不行啊，还没有混什么王考案呢。混什么？谁啊？后山野熊啊！你大爷的！你拿我跟野熊比？你闲话少去！再来，等我。梁世子，公子，哪来的？战况这么激烈吗？听说魏渊找了个虎背熊腰的大象。哎呦，还得是我渊哥变态啊！你这么大的大河马都能驾驭得了？听这个声音如此惨烈，我说什么得瞻仰一下。世子您就别看了，小的主要是担心您长针眼，里面。
有道理。母亲，我求你。好了，世子。准备鱼头。庄师爷，现在用气刺激我的天柱穴。世子，啥叫气呀？就是脐下3寸的位置。那是毛。那他娘的是脐下7寸的位置，我说的是脐下3寸的气海。哦，原来这玩意儿叫气，我还以为是尿呢。虽然这个丹田离膀胱很近，但是丹田啊在膀胱上面一点。你等会，你的气已经到达了液化的程度。小二啊，告诉本世子，怎么干的这行啊？我下来给你。别，你就这么说就行。我本是北方猎户家的女儿，早些年家乡遭土匪，全村都被杀了，我被绑上山做了童养媳。后来有一次我逃出来了，结果不小心掉到了山间的山洞中，意外发现了几个身上画着穴位的小泥人儿。再被土匪抓回去之后，就照着泥人上面画的练，结果就是力气越练越大，身材也越来越魁梧。后来朝廷剿匪，我被以人漂的身份解救出来，可是鱼儿无父无母无家人，被地方官卖给了人牙子，又几经辗转卖到了这妓院。估计正是因为实在让男人无法下嘴的形象，这才在土匪窝里保住了清白之身吧。小二啊，没事儿啊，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。从今往后，本世子对你好。开始吧。世子，你没事吧？世子，怎么了？啊？差点忘了，我是纨绔子弟来的。干什么？睁大你的狗眼，好好看看，老子是谁？啊，世子呀！我还以为刚才我出现幻觉了。去，叫老鸨子滚过来见我，我要替鱼儿赎身。啊，世子，你要给那只大河马赎身？不是，这么危险的猎奇，你玩一次就行了，你还要玩长期的呀？少啰嗦，快去。啊，是。世子。世子大人，您要为我们家鱼儿赎身呢？开个价吧。世子大人，你有所不知啊，我们家鱼儿身世凄惨，在我手底下也好几年了，我们的关系就像亲母女一样，这冷不丁的要走，我这做妈妈的还真舍不得。妈妈，我也舍不得您，我不走了，我留下来给您养老送终。这么多年，就只有您让我吃上了饱饭。世子大人，虽然说我们家鱼儿姑娘一个人吃的比我们整栋楼的姑娘都多，但是她也能抵7、8个杂役干活呀。这样，1000两，人你带走。1000两？我是世子，又不是傻子，自己玩吧。回府。是。世子大人，做生意嘛，就是有商有量的，你好歹回口价啊。50两。怎么可能？他一个人吃的，一天就不止50两，最少400两。
100，不行，200两50， ，100两，就50，最少100，少1两都不行。 100两就100两，不礼貌。公主，刚收到消息，魏渊今日又去了青楼，还给一个身材极为健硕的女子赎了身。你想说什么？公主，你乃是陛下的亲妹妹，身份尊贵，他不过一个纨绔子弟，连您的一根手指都比不上，您何必委屈自己跟他联姻啊？皇家子女哪有什么婚姻可言？就算没有魏渊，也有梁球、汪腾。相比之下，魏渊至少长得还行。哎，世子，你非要带着这大河马回去啊？不是，你以前强抢那些民女，至少都如花似玉的，你这，哎呀，你就不怕老爷打死你啊？你懂什么？担心什么呢？我怕我吃不饱。什么话？我们堂堂魏国公府怎么还会缺少你的吃食啊？从今往后，给我敞开肚子吃，往饱了吃，往撑里吃，不用你干活啊！世子，你不知道我一顿要吃10斤米呢，而且你还不让我干活，天底下哪有白吃饭不干活的道理？以后你要是嫌我吃的多不要我了，我又得挨饿了。哎呀！好了啊！别说是10斤米，就算是100斤米，我们也能养得起你，对吧？当然啊，我们呢也不会让你白吃白喝。从今往后，你就负责保护本世子的安全，谁打我你打谁，我让你打谁你就打谁，听明白没有？这是打人犯法。我就是王法呀！哎，后面有俩跟屁虫，你帮我收拾他们一下，切记收点力度啊，别给大肆打残了，我回去不好交代。好的，世子。好好干啊！干好了，回去让喜顺安排厨房给你多加几只烧鸡，再给你焖一大锅米饭当宵夜。不容易。哎，谁啊？给我烧过去。烧鸡、米饭。不好意思啊，没收住力度。烧鸡，我来了。老夫的身体如何呀？喝完药以后好多了，可是想要痊愈的话，需要人形何首乌和千年灵官枝，否则2年以后神仙难救啊！哼，你倒不如说没救算了。多大岁数了还那么着急呢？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这京都里就有一家同时拥有这2个东西。哦，青木神医明示，为了国公的性命，就算是刀山火海，属下也在所不辞。死后之一，王家。王家竟敢携挖坟掘墓见不得光的勾当，如今又是陛下的钱袋子，深受陛下的器重，想要从他们手中得到这2样宝物，难如登天呐！所以我就奇怪了，你在西园到底找到了什么，让你带着这么重的伤往京都赶呢？我儿孙惨死的罪证，担心魏渊这龟孙在京都朝不保夕。你也别妄自菲薄啊！你孙子还是有优点的啊！哦，什么优点呢？你说说看。至少他抢的都是美女，跟没说一样。国公爷不好了，世子去公然找女人去了。他哪天不去找女人呢？不是，他这次找的是个200多斤的大河马，魏一丸已经被打伤了，公子猎奇的事迹已经传遍全京都了。什么？完喽！这最后的优点都没喽！真他娘的丢人！世子，这些都是给我一个人吃的。没错，
敞开了吃吧。多谢世子，世子你放心，今后只要有我在，别人别想动你一根汗毛。一口一只鸡。慢点，慢点儿。V1、V2已经检查完了，并无大碍。从遗留的气来看，应该是大宗师，手下留情路。已经把江鱼儿的资料调查清楚了，底子很干净，不是他人安排进魏府的暗探。话虽说如此，但大宗师做娼妓，这怎么听都难以接受啊。虽武艺高强，可他实在是太能吃了，一顿饭4只鸡9个菜一大锅饭呢。怎么了？不要钱的大宗师吃你们家点粮，你觉得亏了？啊？不过话说回来，先是无头枪扎死了人，然后又弄出2篇精妙的药方，现在又从妓院捡了个大宗师。大哥，你这孙子啊，不是估计这龟孙走了狗屎运。这一次是碰巧，2次是运气，这第3次可就不一定喽。那就看我们这龟孙后面能给我们带来多少惊喜。玄策，吩咐下去，今后世子想做什么，不可阻碍，事后跟我汇报就可。是，国公。叫什么呢？老夫还没死呢，哭什么丧呢？禀国公，今早下人说，江鱼儿进了世子的房间之后，惨叫声就没断过。怪不得不图钱财，原来是图色啊！老哥啊，虽然这个女的修为不低，可是我们俩加在一块儿，应该还能掰掰手腕。要不我跟你去跟她一块儿商量商量，让她放了你孙子？就这么定了，先礼后兵。他要是不识抬举，就别怪咱们老哥俩欺负一个女流之辈了。对。放开老夫的孙儿！你们两个老头谁呀？竟敢擅闯世子房间！龟孙儿！爷，别冲动，别冲动。鱼儿，这是我爷爷。二位爷爷，我叫江玉儿，也可以叫我小矮矮。爷爷，你俩咋来了？老夫当然是，来问一下宁兄。午膳有何忌口？我不挑食，有的吃就行。行，那二位继续啊，继续。走。孙儿啊，保重！没问题。那我们继续。快点！哎呀，拉我没冲！快走啊！分开呀！不是我说，老家伙，你是不是看到那个大块头的女子，你害怕了？可怜我那渊儿一身污垢，那可是一身的粪呐！你懂什么？你知道他们在干嘛吗？哦，我听说江湖上有一群女子喜欢玩变态，所谓的女王游戏。老哥，经验丰富哦。哎，可惜你猜错了啊！他们呐是在刺激术数，外用药浴洗清伐髓，那些污垢是你孙子体内的杂质。看来渊儿是要重启武道啊，只是可惜啊，荒废了多年，经脉淤积。若是要洗清伐髓，就必得承受这个刮骨剜筋之痛，非常人不可。渊儿是有大毅力的人。我就说老夫的孙子嘛，绝不是泛泛之辈。老家伙，陪我去下一盘棋，大战300回合。又会放屁，臭不臭？你这我憋半天了，你一巴掌打出来了，还怪我？壮士，休息一下吧。小儿，你吃个苦。世子，
您确定要这么玩吗？哎，我听说啊，国公爷爷以边军30万魏家军作为彩礼，换取了您跟长公主的婚事。哎，这老头啊，真是为我操碎了心呐！必须得找些天才地宝，让他多活几年。您说你要是习惯了这种玩法，日后长公主可不会惯着你。魏渊，你今日必须给我一个解释。大兔子，你在洗澡为何不说？你赶紧把衣服穿好，我在外边等你。哎呀，走。世子，我明白，绝不能让苍小姐久等。我现在给您换衣服。回来！当舔狗当惯了你，都让人弄怀孕了，还在我面前装清纯。世子，您转性了。哎，你以前对苍小姐可是唯命是从的，是吗？啊，那你也说了，那是之前。再说了，你觉得这种绿茶能配得上我？有屁快放！世子，我实在是忍不住了。小二，你关下门呢？世子，汪家的小桂子喝多了跟我说，他说苍小姐夜里经常出入汪腾少爷的房间，而且一待就是一宿。妈呀，那叫声连街上的行人都听得见。世子，这苍乃云终究不是梁郡主，我知道您为什么对她百依百顺，可是您不能把对梁郡主的愧疚用来补偿给苍乃云呢。我喜顺认为她不配。再说了，要不是她在您手中骗走了众多国公府的产业，她苍家能有今天？放心，本世子知道怎么收拾他。一会儿咱们去会会他。来了吗？还没有呢，小姐。魏渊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让我家小姐等了你这么久！喜顺，张嘴。世子，啊！小姐，魏渊，她可是我贴身丫鬟，你们什么意思啊？一个小小侍郎之女的婢女，竟敢对本世子大呼小叫，简直倒反天罡！愣着干嘛？拉走，接着打，接着打。是，小姐，他的眼神怎会如此不屑？不，魏渊对我百依百顺，肯定是我想多。魏渊，我今日来是找你要说法的。你昨日把一个女孩玩弄死，还那么猎奇，找那么胖的女人，让我颜面尽失。不仅是我爹也很生气，所以我觉得吧，把你魏家前门的10间铺子送给我爹当赔礼吧。你不说我都忘了，半年前你爹为了升迁左右打点，冲我借了3万两银子，明天记得把这钱还上啊！就按照咱们大魏最高的利率，1年连本带利还我10万两好了。你让我还钱？我听错了，还是你说错了呀？明天不还，后天就是20万；后天不还，大后天就是40万。当然，你要想赖账也可以，我就带着我们魏家军亲自去你仓府取药。魏渊，你就不怕我不理你吗？有没有搞错？你一个从外地调人而来的从4品官员之女，这些年若不是老子追求你，你想想这帮京城的公子少爷哪个会正眼看你？既然对你好的时候你不珍惜，别后悔喽！救命啊，任哥！救命啊！救命，任哥啊！借我3万两，我赌博输了，救命啊！谁？救命，任哥啊！借我3万两，我赌博输了，救命啊！谁？梁球，梁国公之孙，京城第2纨绔，梁红婵的哥哥。若当年自己没给公主下药，这货估计就成我大舅哥了吧？哎呀妈，苍小姐！我一看到你我就想起我妹妹啊，这一模一样。他是他，我是我。哦，任哥，这里江湖救急呀！我不知道为什么就上头了，和汪腾小一直赌，不光输了钱，连未婚妻都压里边了。这货与原主是京城纨绔中的卧龙凤雏，我得保持人设呀！你干啥呢？啊，你借我钱呀，不然会被我爸打死的。哎呀，打死就打死呗，18年后又是一条好汉啊！你有病啊！赶紧借我钱！啊，钱没有啊，
不过我应该是能帮你赢回去。别闹了，元哥，谁让你10赌9输啊？你少废话，要么带路，要么等着回家被打死。带路。啊！明天要是见不到10万两银子，我就把你全家的女性都送到教坊司，包括你那芝麻官父亲在内的所有仓家男性发配到边疆，充当敢死队。哎，跑这么快呢？怎么会这样？读到这清河雅苑，1楼是酒楼，2楼是青楼，3楼是赌坊，4楼还有水玩交易市场。这买卖做的还真他娘的大呀！你有病啊！当自己第一次来似的。这清河雅苑是汪家的地盘，4侯2公之一，还备受皇上宠幸。据说这祖上是摸金校尉，总得有个宝贝销赃的地儿。摸金校尉。哎呀，魏兄，别来无恙啊！听说你昨天被人抬去青楼替这大河马赎身，这今天出来玩还带在身边，真是爱不释手。喜欢啊？哎，借你玩2年啊？哎，我可没有你变态啊！你变态！少他娘的废话！老子今天来就是为了帮小球球把失去的赢回来。没错。哟，既然魏兄都这么说了，那我必然要恭敬不如从命的笑纳了呀。玩什么？魏兄定。怎么输的？摇骰子，赌大小。好。压大压小，买定离手。大。好，那我就小。5、5、6大。赢了！看见没有？本公子赢他就是玩，划的就是船，小小方程，拿捏。这肯定是元哥尿性。魏兄，还继续吗？继续啊！敢欺负我们家小球球，也不看看他跟谁混呢？好，继续。小。好，那我就压大。4、5、6大。哎呀，我这儿连本带利，我全都赢回来了啊！魏兄，继续。无妨，继续。继续。小。哎呀，不好意思了，魏兄啊，继续吧。小。哎呀，又赢了，魏兄。哎呀，不好意思了啊。哎，元儿，你手这么臭，你摸屎了？我摸你了？你有病啊！你还是把钱借给我，对吧？我把赌债还了，在下楼找姑娘算了。这么没出息呢你？不行啊，必须继续！不是干什么？不是，这次我玩点大，咱们压1万两，这是我私房钱，闭嘴！如何？要的就是你不管不顾。好，继续。还是小，我就不信把把的。哎呀，好，那我就给你玩大。慢着，你来开。清河雅苑可没这规矩，在本世子面前谈规矩是吧？行，来，老子教教你他妈什么他妈叫规矩！你敢打我？这什么呀？哎嘿，当本世子瞎是吧？啊！
给老子们做局呢！小球球啊，按照规矩，赌钱出千，该当如何呀？该剁手！哎，那是别人的规矩，本柿子剁是他妈这只手！我的宝贝！我弄死你！我弄死你！休伤老娘饭票！等！都来！好事成双嘛，这下对称了啊！小鸡腿儿，谢世子啊！废物！魏渊，你想撒野也要挑个地方。魏渊，这可是我的地盘。来人！摇人是吧？媳妇儿，在，回去摇人，把这个破地方给本柿子扫了。是，魏渊，这可是我汪家的清河雅苑。哎，你承认是你们汪家的就好。你们汪家意图暗害魏两家世子。哇，中了魏延的激将法。咱们现在就去见陛下，看他怎么说。走。魏兄，梁兄，都是兄弟啊，有话好说，有话好说，有话。谁他妈跟你俩是兄弟？谋害世子是夷三族的大罪，知道吗？知道。你他妈还知道？哎呦，魏兄，哎呦，你赢了啊！你赢了，这事儿你说了算，你只要画个道，我石汪腾什么都接。这可是你说的吧？我说，哎，咱先把这骰盅开了，别说我耍赖。113小，欠我1万两了啊！你欠我1万两银子，对吧？咱们一码归一码啊。刚刚你们汪府想要刺杀本世子，这人都看见了吧？啊，都看见了啊！哎，看见了啊！看见了啊！这人都看见了啊！这都看见了，这些人看见了。我呢，作为被害人，我管你要点赔偿，合理吧？一点不过分，渊哥。合理。哎呀，这本世子性命尊贵，咱们也不讹他人家，对吧？我就让你赔个0.000001折，你呢就把这场子赔给本世子就行了。魏渊，你休想！哼，要的就是你激动。汪大少这是不想赔款啊？没问题，咱们换个玩法啊！你把小球球的赌债免了，另外再赔偿本世子5万两白银作为精神损失费。哎，精神损失费。好。来人，快给我拿下！什么了这是？汪公子，他呀是我表哥，脑子不太好，还请各位大人有大量，就饶了他吧。这样，蔡公子你的医药费我全包了。我蔡坤乃当今状元天子门生，把这个狗东西给我拖去宰了。另外，2楼掌柜杜三娘管教不严，掌嘴一掰。二位世子，还望看在往日的情分上帮帮我们吧。你等会儿，你是个老鸨子，我是个世子，咱俩什么鸡毛交情啊？我管你那事儿。以往这汪腾多次下套设局，杜三娘都曾隐晦地提醒过自己，只不过这原主太傻，没看明白罢了。这次就当还他个人情吧。汪腾，赔偿上再加上放了三娘和他表哥一马。好，那5万两可就变成3万两了。汪腾，你闭嘴！不就是挨了一刀吗？没有我汪家哪有你今天？蠢货！这看不出来是魏延给我们下的台阶吗？来，带走，都带走！起来，都带走！谢世子，别碰啊！
小球球啊，哎，看你渊哥屌不？我还是不看了吧。你彪啊！哎呀，渊哥牛逼，天下第一，行不行？这样，我们下楼去听小曲儿，所有的消费我买单。走着，走着。魏兄，魏兄，行了。哎呦，今天这手气这么好，这怎么就不赌啊？那不想赌了呗。干嘛呀？想把赔偿款赢回去啊？哎呦，魏兄、梁兄，这实不相瞒啊，这几万块钱对你们俩是没什么事儿，这我跟你们不一样啊。这我家汪家人口太多了，这点事儿很有可能成为我继承这个汪家家主的污点，所以两位哥哥，帮帮忙。哎呀，那你求我噻，你求我噻。哎，昨天晚上你不是为了让我赌，让我学狗叫吗？这样，咱今天你也学个狗叫。兄弟，你可真坏呀！你也不是个好人呐。京中有善口技者，是你呀！是我。说吧，想玩什么？夜自习怎么样？都行啊。我操，不是，难道这世上还有其他的穿越者？公子，二位世子，小人是这清华雅苑3楼的掌柜，很荣幸为各位效劳。说吧，玩什么？德州还是炸金花？什么乱七八糟的？玩斗鸡。来，你也行。人少不好玩。嗨，玩就玩，发牌。渊哥，这牌太邪性了啊！反正这3万块钱是白捡的，要不就输了得了，咱们不玩了。你看你那没出息的样子，不行啊，必须干到死！哎，魏兄，敢不敢玩点大？5万两！你有病啊！啊，这么大，我不玩了，你们2个主角玩。想说晚了，那就陪你玩到底。可以啊，但是我这钱不够啊。这简单呀！啊，我们汪家有的是钱，可我凭什么空口无凭的借给魏兄啊？说吧，想要什么？我要他。你疯了啊！这货能值5万？能值。此人能轻松搞定我汪家的护卫，一定身手不凡呀！这有他在我身边，这安全无虞。未来我在汪家的地位肯定也能起到决定性的作用。不行，绝对不行！我跟玉儿情同兄妹，如手足。10万成交，成交。签契约，签契约，不许反悔啊！哎呀，怎么可能反悔？开牌吧，开吧！包子，还有谁？魏兄，你这可不一定能赢啊！有没有可能我也是 boss， 而且还比你大一点呢？哎呦，魏渊呀，魏渊，我今天就让你见识见识，什么叫天外有天！我这叫豹子。妹妹呀，咱回来了，咱赢了！豹子翻10倍，这就是100万两，全是咱的，情同手足啊！一定是出了题，我明明是 boss。不认识吧？关门，放鱼饵。哎呀，王大少，你这人所有加起来也打不过他一个呀！刚刚咱们拿了汪大少10万两银子啊，给他点10万两。对了，多给2两给这个二货当利息，别传出去了，说本世子小妾。哎，元哥，你瞧不起我吗？对吧？来，给你
2百两，算我穷呢，一样的了。哎呀，再赌一把啊！再赌一把！今天要这么认了，我在王家被家法处置之下，未来我还怎么竞争家主之位啊？对吧？我就2位在2楼的所有消费算我的。嘿，我赌你大爷！100万两银子，不比那青楼花魁香啊？你既然会出老千的话，咱俩做个扣啊，把这清河雅苑赢过来得了。你小子什么时候开窍？那相当开窍。你看，反正从今往后，京城也没人敢跟咱们赌。不如今日，咱们就玩把大。哎，这姓汪的刚和文太师的女儿订婚，我们实在不行，把他未婚妻也迎过来呀。九弟啊！你可真是个畜生啊！你也不是个人呢。啊，既然想玩，咱们就玩的大一点，下注最少10万起，如何？开牌吧！别急呀，想看我的牌，先下注100万。我清河雅苑最少值130万两，我就算你100万两，如何？地契拿来，签字画押。开牌吧！你先开。顺。同花顺，赢了！我赢了！哎呀，兄弟，你说我这怎么就输了呢？没事啊。那本来呀，我就是让渊哥来赌场帮我赢回来的，没赢回来也没关系啊，大不了回家一顿打吧。你这么讲究啊？你新委员，你还不如心头猪呢。谁说我们就一定输了？梁九，开牌。哎呀，渊哥，你就别自取其辱了。亮牌。我就示意。豹子啊！清河雅苑是咱们的了啊！豹子翻10倍，1000万！渊哥，你就是我的再生父母啊！啊，那以后可就得叫义父了。对，你们输了还拿，继续来！向您抢是吧？信不信本世子现在就把这砸了？哦，不对。现在这个地方姓魏，哎呀，义父还姓梁，哎，所以不能砸啊，不能砸！世子，100名护卫已经在楼下了。我可解释啊，属下也不知道，这魏渊竟然也会前门之术，而且相当的厉害，我们都被他扮猪吃老虎给骗了，是吗？那怎么办啊？我这条命也不值7万两银子呀！公子，跟他接着赌，这一回就你和世子2个人赌，这样他就没办法和别人换牌。只要你看住自己手里的牌，别把他调包，咱们就一定能赢，这最好的办法了。对，继续赌啊！我赢哥呢？汪兄，现在是我的银子。哎，岳哥，对，哎呀，你说你现在孑然一身，有什么本钱？再说了，就连清河雅苑都姓魏了。我有命啊！但你这条狗命值几个钱？任哥，你只要说条件，怎么的都行。嘿，你媳妇儿，那昨天我来的时候，我都把我未婚妻押上了，对吧？这回把你未婚妻也押上，文太师的姑娘。那个文太师啊，没少在朝中给咱们2家做梗啊。文太师的女儿，这值50万两吧？你疯了啊？还是他镶金边了？哎，
最多3万。3万两不值钱，不，3万还不够呢。来，义父，我和他唠唠。那好唠。兄弟，这样，你把那个小白脸蔡坤那个未婚妻，也就是你妹妹，也押给我们，也就2万2。你妈3万3，你二姑4万5。你气的什么了？你怎么还有这嗜好？你不懂，那姜暗还是老的辣，你懂什么？你能不能别那么变态？起来啊！你们汪家是摸金校尉以外的，林官之有吧？任哥，这学人那东西有剧毒，你要那玩意儿干什么呀？我操，还真有！不愧我今日一步步设局啊！别想唬我啊！灵官之虽然有毒，但是经过特殊处理之后入药，能够活死人生白骨，对吧？正好给老头延寿，这么牛吗？这小弟我也做不了主啊。那就是没得聊了。不！这样，灵官之我算你300万，但是你这钱也不够啊。哎呀，汪大少啊，这汪家可有不少好东西啊。不想翻身了？想，我必须翻呐！我汪家有的是金银珠宝，我就是想尽办法，我也给你凑够1000万两。只要赢了，就没任何问题。发牌，发牌！boss， 3K， 魏源，我看你拿什么赢我？别高兴太早。我要是没猜错的话，我应该是3条。哎！笑，嘿，小王，我就是个发牌的，谈不上什么害你。见过东家，见过少东家。哎，识时务者为俊杰啊！哎，少东家，你说他适不适合当咱们3楼赌坊的大掌柜啊？不合适。东家说了算，打赏3000两。来人，在。将这个一贫如洗、分逼没有的汪家人插出去！没钱在这待着干什么？鱼儿来了，大东家、少东家，小的谢过东家，谢过少东家，告辞了。快！哎呀！哎，义父，咱这个钱，什么钱？钱我有用，不能给你。你说屁话呢？谁要钱没用啊？怎么跟义父说话呢？清河雅苑呢，可以分你5成，不过看你表现。我把你当义父，你就想干儿子？我还是个厨，你可要怜惜我。滚你大爷的！你能不能不要这么变态？我是让你跟我去收账。哎呀，元儿哥呀，咱俩这辈子竟被别人收账了啊！咱俩也能收账，这不爽爆了吗？叫义父，义父。没什么的。老泰山在上，请受长楼快婿人1万。胡说八道，谁是你们岳父啊？哎，出来。嫡妹汪小云。不好意思，拿错了，是这张。汪腾这个狗东西，竟然把我女儿抵押给你们了！爹，哟，想必这位就是文月丹妹妹吧？果然白嫩啊，不过就是瘦了点儿。
本世子平时在府里边，那都是能把人玩死，去青楼都是猎奇的存在，不知道你顶不顶得住啊？哎，义父，小妹妹这个年纪还很羞涩，义父回去自己调教调教不就行了？哎呦，有道理啊！放肆！你们给我滚出去！要不然不要怪我不给你们汪魏两家面子。玩横的是吧？我就不信了，今天我就把人带走，求！哎，爹，给我滚！哎呀，白纸黑字，签字画押，我怕谁？你爹！来人，给他们拿1000两银子。哎，你骂人，打发要饭的呢？放肆！马上给我滚，要不然我进殿面圣，告御状。好啊，你去啊！你前脚走，老子后脚就把你的女儿拉进府里，看你是陛下的救兵来得快，还是老子们出枪快！老匹夫，你今儿要么给钱，要不我们把女儿带走，不然这卖身契我们就给教坊司。你们要多少？20万两。20万两，你们怎么不去抢？哎，这不正抢着呢吗？秋儿，哎，你说把咱们文妹妹如果卖到了教坊司，会有客人点的吗？那肯定会呀！汪球这小子开赌场，多少人家破人亡啊，对吧？这文妹妹她是文太师的姑娘，有多少人想花大价钱买她的一夜春宵啊？你们过奖！哎呦，我想起来了，清河雅苑也是咱的呀，义父您可以先享受啊！哎呀，别你这样也太孝顺了，还是你先玩，您先玩。哎呀，你先玩，义父先玩，要不一起玩？一起玩！清河雅苑可是汪家销赃的地方，汪腾该有多蠢，才会送给他人？清河雅苑也给你们拿走了。哎，20万两，签字画押。快，给他们拿钱！爹，他们这是敲诈！快，老夫再没有眼看这2个狗东西了！快去！收工！这不对劲呢，元哥，这老杂毛怎么一点都不讨价还价，直接把钱给他了？杨某，懂吗？哦，知道文太师为什么要把女儿嫁给汪腾吗？当然是要与汪家联姻了。但经此一事，他就会发现汪腾的废物之处。那他为啥不退婚呢？文太师虽是当朝一品，但却与2公4侯之一的汪家差太多了。他敢退婚打汪家的脸吗？但是啊，我给他留下收据就不一样，他就有理由了呀。当然，这笔钱呢，汪家也会赔给他。但至于文太师之后会不会与汪家其他子嗣联姻，就看他自己喽。这收账太真的，元哥，我感觉上次你差点死在女人肚皮上之后，你悟了，你开窍了，你变聪明了啊？有吗？有，也正常嘛。这个每个人都在成长，球你也不差啊。我当然了，我和我妹妹在梁家就是文武双全，梁家有我姊妹俩，何愁不兴？哎，接下来去哪？当然是去汪家。谢顺儿，派人先去汪家，暗中盯着。是啊。何人在此作刺？魏渊、梁秋，你们2个带兵来我汪家做什么？把他给我抓起来，放肆！有我铁掌无敌铜万金在，尔等谁敢狡辩？这个看起来有点厉害了，你打得过吗？嗨，长得壮不一定很能打。今天我就告诉你这个臭娘们儿，什么才是武学天才！你什么
铁掌无敌。哼，名声叫的挺大，还是我们小王儿厉害啊！世子，我把他打哭了，咱们要不要赔啊？哎，别怕，妹妹，我们两个在这儿，不用赔啊。玩去吧。喜顺，抓人！我看你们谁敢！我乃金科状元，天子门生，你们要是在这里动手，那就是有辱帝威，满门抄斩。哎呀，这个你能不能打得过？这个我打得过，我来。陛下的妹妹我都干了，你一个天子门生，你算个儿啊你！哎，想必这位就是汪府千金了吧？哼，果然水嫩啊！哎，乔儿，这个怎么玩？要不我先玩？不孝顺，我先玩。我先玩。哎呀，我先玩。要不咱俩还是一起玩？好大的胆子！光天化日之下，在我汪家动手打人，怎么着？看我们汪家没人了吗？你们两个下去。哎，怎么走了？老东西，你儿子把你女儿抵押给了我10万两银子，白纸黑字，欠债还钱。去，把王腾给我叫来。老爷，房间没人，滕少爷应该是提前逃跑了。我女儿带不走，我的钱你也别想带走。你给我滚！哎呦，来横的是吧？来横的，喜顺，带人给我把汪府砸了，谁敢拦就打谁，实在打不过，让鱼儿上。你个庶子，我看你敢！我有什么不敢的？我爷爷刚立下了不世之功，就连陛下都得给3分薄面，况且我有理呀，咱怕谁呀？对呀，你看看，喜顺在。汪小云现在已经是我的婢女了啊，咱一会儿整辆马车给她拴到后面，游街示众。好像脖子上还得挂个牌子吧，写点啥呢？汪家千金怎么样？有道理。就不想想后果？什么后果？来，你告诉我什么后果？就算你汪家再厉害，怎么的，还能跟我们梁魏两家碰一下子？小汪啊，那不是我说你，魏国公镇守边关，我妹妹在南疆屯兵10余万，怎么着？动我们试试？你们想要多少钱？30万两。哎，贤侄，我是看你年轻，我才跟你茶颜悦色，你这是狮子大开口啊！哎，亲爱的汪叔叔，忘了跟你说了，你儿子还把清河雅苑赎回来不？什么？清河雅苑都输了？哎呀，输了呀，都输了，输得一干二净啊！哎呀，汪叔，清河雅苑的事儿咱先放一放，咱先聊聊汪小云的事儿。30万两，这钱你要是不给清河雅苑，那咱也别聊了啊！拿钱！来，给我，快！这回咱可以聊一聊清河雅苑了吧？哎，汪叔，先别着急，咱聊的事儿还不少呢。还有，这家伙都得欠你多少啊？你看，这个是他大姑，这个是他老母，这个是汪家的何首乌文月丹，他还有他小。行，这个汪家的何首乌，你给我药材就行。听说这玩意儿能壮阳。这抵押单你去找文太师，跟我们汪家有什么关系啊？那我不得把嫁妆要回来呀？啊，文太师前一阵已经把嫁妆送回来吧？现在文月丹妹妹已经是我们的人了，那嫁妆你是不是也得还回来呀？你这也太欺人太甚了！那清河雅苑你要不要？要！来人呢？我保证你有命拿钱，没命花。哎呦，妞，好东西啊，喜顺儿。这下子我们可以聊聊清河雅苑了吧？哎，别急呀，王叔，你儿子还输了一样东西。还输什么呀？灵官枝。这玩意儿我没有，谁输的你找谁要去。我们王家没有这东西。老东西，你给我来这套是吧？这样，你搜，你随便搜，让他们搜啊，你别拦着他。世子，我王车都跟踪管家到祠堂，
王家的宝藏室应该就在祠堂下面。月儿在，你去王家的祠堂，他们王家世代盗墓，机关暗道是他们强项，直接砸了，省时省事儿。喜顺，你也跟着去啊！有什么好东西都给本世子抬上来，好好干啊！事成之后，给你20只烧鸡当夜宵。老爷，都怪老奴不小心。不怪你，就连我都上了他当。随便收拾了，这可是你说的。哎呦！哎呦，这是前朝猛将宇文方定的十方宝奇刀啊！都不错，月儿自己留着啊，回头我再教你一套刀法。小王啊，宇文方定的墓你都绝了，你怎这么不要脸呢？你怎么能这么粗鲁？哎呀，王叔，你不给我灵官芝，我只好拿这些东西抵债了。这样，灵官芝呢，我算你1000万两，我凑够钱就走啊。哎呀，这什么破石头也往里放，这玩意儿，球儿，你觉得这块破石头值几个钱？也就2两，这是南海夜明珠，价值万金呐！胡说八道，最多10两。你想跟我鱼死网破是吗？王叔，这个东西一看它就阴气极重，你把握不住，不是好道来的吧？你说我把这些东西都带走，你敢向陛下告状吗？还是你带人去我魏府抢啊？再说了，这灵官芝本身就是你儿子欠我的，你把它给我也算是物归原主，这些东西我一样不碰，如何？如何你大爷！行，反正东西也到手了，爱骂就骂吧。哎呀，这一颗灵官芝换这么多宝贝啊！值！来人，去我书房的暗格里把灵官芝给我拿出来，快去！是啊，老痞快气死了。就是他，咱们走。对，给我找到王腾，我要当众活活的打死他。还有，联系九门，不惜重金，我要将这个魏渊，还有那个同伙那个死胖子，我要将他们碎尸万段。国公，世子带着梁世子去赌钱闯大祸了。这龟孙儿每次都被汪家的小子当冤种骗钱，这次输了多少啊？没输，赢了100多万两了。赢钱是好事啊，你干啥这种表情啊？他赢的太多了，把人家汪家日进斗金的清河雅苑给赢走了，还把人家汪家大少爷的未婚妻也给赢走了，敲了文太师20万两呢。什么？世子还带兵浩浩荡荡闯入汪家，要抢汪家大小姐汪小云，说人家姑娘长得漂亮，说什么你玩我，我玩你，大家互相玩。对不起，也不分个时候。你们这真臭！世子大闹汪家，把汪守鹤气得够呛。这太师和汪家肯定不会善罢甘休的。还好这龟孙儿手握契约，勉强占了点理，还把梁家给拉下了水，否则我也很难给他擦屁股。老爷，世子交代了，这些东西务必由您亲自打开。人心何首乌，千年灵官芝，老哥，有这2样东西，我至少可以帮你延寿10年。这龟孙儿如此大动干戈，竟然是为了我这把老骨头。渊儿长大了，懂事儿了。这龟孙儿还跟你们说什么了？世子说让我们务必把药亲自交到您手里，药在人在，药不在我们俩也得抹脖自杀。还说让您给我准备20只鸡。20只鸡，太少了。
去厨房自己去，想吃什么吃什么，想吃多少吃多少。谢老爷，不客气。老公，要不我去请梁王爷，让他与您商讨如何给王家一个交代。交代？还他娘的交代什么？老夫多活5年，多保护大魏5年，这交代还不够吗？够了，10年。哎呀，千秋老弟，我不是不相信你的艺术，是陛下生性多疑，所以5年不多不少，正好。哎，桂孙呢？带兵去清河雅院了，说是犒劳。哎，这点就随我。还说好姑娘半价。哎呀，真他娘的丢人！这点不随我啊！吃鸡吧。公主，魏渊此事闹得太大，汪文两家绝对不会善罢甘休的，要不然还是请陛下撤回婚事，免得去趟这浑水。奴婢失言，请公主责罚。你也是为我好，不必如此。派人暗中盯着魏渊，我倒要看看这个纨绔面具能戴多久。公主何意？哎，别着急呀，让我看看手法。世子，如今您可是我们的新老板，这小蝶和小爱啊，就是您的员工，您可要多爱惜。这要是折腾坏了，可就没法替您赚钱了。哎，本世子的名声就是让你们这帮人给我搞坏。哎呀，你还在乎这个？哎，咱娘，最近来玩的人里边有没有什么大型银号或者钱庄的掌柜，大型银行那个？世子问这个做什么？本世子打算搞投资，你看看，省得他一天天的坐吃山空。您别说，还真有。您瞧，本官告辞，沈老板留步。大人，拿了钱不办事儿，吃人不吐骨头的精官是谁呀？他呀是来自江南的沈万三沈掌柜，来京呢是开钱庄分号的。但你也看到了，对方啊拿了钱不办事儿，他估计也是有些生气，所以才发火的。世子可要多担待些，咱们呀和气生财，和气生财。无妨，叫过来。是。小球球啊，今晚4大花魁都归你了。来，谢谢义父，谢谢义父，谢谢了。走。跟您介绍一下，这位啊，咱们清河雅苑新东家。这位东家实在是抱歉，今天多喝了几杯，可能语气有些重了，但是绝对没有砸场子的意思。无妨，本公子请你过来是想与你做一桩生意。哦，对了，沈掌柜，忘了跟您说，他呀是魏国公之孙，魏渊，魏世子。原来是世子殿下，久仰您的大名。哎，是大名啊，还是恶名？来，坐。哎呀，不知道沈掌柜的钱庄有多少银子？嗨，小天力入不了世子的法眼。是这样，咱们大魏的钱庄啊，等级分为天元、天亨、天利和天真。这么算起来的话，有个200-300万两。他到底想做什么？难道是他想打我钱庄的主意？世子殿下算计的不错，小人不过就是坊间的商人，没钱没势，就只有一点钱，在世子的眼中，和黎兵百姓他没有什么区别。开门见山吧，本世子用60万两占你钱庄的40%多，相信有很多京城的门阀世家都对沈老板伸出过橄榄枝吧。可你这连一个小小的分号都批不下来，可见沈老板并没有接受任何人的邀请。可士农工商啊，你一个商人，不依靠任何的世家门阀，即使你再有钱，捏死你也就是我们
一句话的事。世子，您是在威胁我，你觉得呢？开玩笑啊，开玩笑，别紧张啊。哎，这样，我呢给你个见面礼，三娘，去把刚刚那小子给我叫回来。是。世子殿下，您找我？今日我大闹太师府的事儿，知不知道啊？知道。那你说，本世子弄死你一个3品官员，轻不轻松？轻松。那你知不知道，这永丰钱庄是本世子的买卖？世子殿下，下官不知永丰钱庄是您的买卖，世子殿下恕罪。我这就回去写批文，马上过审。这还差不多，滚吧！那这个就叫做权势啊！爽不爽？爽，爽就对了。在京城啊，你有没有官不重要，有没有才学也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咱背后站的是圣人。要不你就像梁球这小子啊，背后如果站的不是良将，是不是就早死了？400-800多回了都。怎么样？合作的事情考虑好了没有？拒绝了也没关系啊，本世子呢也不为难你。这审批分号的事情就当做是给你的见面礼吧。世子，民间的钱庄这么多，您为何偏偏选中了我呀？缘分吧。不好了，梁世子死了！真死了？妈妈，妈妈！合欢神仙水。三娘，马上去厕所，给我打一碗分汤过来。啊！快！啊！好，来的正好，把所有能壮阳的补药都给他塞嘴里。东家，壮阳药，我觉得还是先抢救梁世子的命重要。按我说的做，出事了我顶着。龙仪行针法，今天的事儿不许说出去啊，否则我要你命。我玄天表发誓，绝不会泄露出半点。但世子，我求您能不能教我龙仪针法？看你表现。哎呦！扒开他的嘴，往里灌。世子，如今梁世子死在这儿，我们清海雅苑的人都跑不了。但你不一样，就算有责任，梁家也绝不会惩罚您。那你现在要往尸体里灌粪汤，这要是被梁红婵梁将军知道了，他肯定不会放过你的。三娘，别质疑东家，我来。我还有。东家，梁世子已无生命危险，只不过吐得太剧烈，胆汁都吐出来了，所以吐昏迷了。我已经把他弄干净，送回梁家了。干得漂亮，回头教你啊，下去吧。说说吧，是谁下的毒啊？世子，您说什么毒？我们听不懂。别以为本世子不知道，梁九体内中的是合欢神仙水，与本世子前几日中的毒是一样的。来人，把他们2个给我押下去，严加看护。世子，走。世子，让你走了吗？
世子，你看着我做什么？可不是我下的毒。我也没说是你呀，你紧张什么？不过，从你看到梁球的反应来看，即使不是你，也跟你脱不了干系吧？我真的不知道。不见棺材不落泪。小小的易容术能骗得了汪腾那个傻子，可骗不了我。不敢以真面目示人是吧？是不是个通缉犯？去把京都府尹给我叫过来。世子，求你放过景郎。我操！我说第一次看见你看他的眼神怎么有点不太对呀？老骥从良，你俩处上对象了。今天要是不说的话，那我就不，我说，是花魁小蝶，他用锦囊要挟我，让我交出合欢神仙水，但我真的不知道他要害的人就是您呀。毒哪儿来的？去年有个客人吃干抹净之后没钱结账，就把这种神仙水的配方抵押给了我。既然如此，你虽然不是主犯，但也算从犯吧。毒害本世子，我今天杀了你们两个，不过分吧？世子，我已经把知道的一切都告诉您了，还望您信守诺言，放过景郎。值得吗？哎，他到现在都没为你说过一句话呀。世子有所不知，景郎就是被蔡坤给毒哑的，他的手也是被蔡坤给打断的，所以之前他才会去刺杀蔡坤。老生常谈的戏码，没意思。不，景郎本该是今年的状元，如今高中榜首针对匈奴的战天狼就是他写的。是汪家在临考的时候做了手脚，把景郎的文章和蔡坤的文章进行了调包。景郎本想前去告御状，没想到半路又遇到了蔡坤，才会落得如此下场。后来是好在他的师兄朱思伯出手相救，才送到了我这。朱思伯？没错，朱思伯是清河雅院的常客，而小蝶是他每次必点的姑娘。合欢神仙水，小蝶，苍乃云，公孙锦，杜三娘，汪家，朱思伯。哼，果然是读圣贤书的呀！这手借刀杀人，玩得漂亮。景郎，你有状元才，而我只是个残花败柳的风尘女子，我死就死了，不足为惜。但你也得活着，活着才能报仇，未来才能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啊！婶子，你要杀就杀我吧，这件事儿和锦囊没有任何关系。状元之才是吧？别说我不给你们机会啊！取棋盘，我们以棋局带沙场，杀上一盘。如果能赢了我，我就放了你们俩。锦郎，你有状元才，而他魏渊就是个狗屁纨绔，啥都不懂，你肯定能赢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世子，我一不小心把心里话说出来了。我他娘的，真想现在就杀了你！那白先黑后啊，我先手。世子，你这是有意要放了我和锦郎吗？啊，世子莫见怪，是这样，锦郎的手受伤了，所以经脉都受堵了。试试吧。我帮你治好了右手，只要你这盘棋能够赢我，我不仅会放了你们俩，还会彻底治好你的病情，甚至让你重新说话。这魏渊不是个纨绔废物吗？怎么会有如此厉害的医术？
斩龙。景郎，怎么了？你是不是赢太多了？哎呦，我不跟你说了吗？要让着点世子，别一会儿给他干急眼了。你输了。世子，景郎说他输得心服口服。你懂手语？其实我娘也是哑巴，所以自幼跟着学了点儿。世子欺骗不了人，你为何要假扮纨绔？为这功高盖主，如果我不是纨绔世子的话，恐怕这坟草都人头高了吧？你肯为他而死，让我看到了你的人品。这棋盘之上，我看到了你的能力。良禽择木而栖，追随我。世子，你想谋朝篡位？我问你啊，你觉得这天下是谁的天下？天下之大，莫过王土；率土之滨，莫过王臣。这天下从来都不是一个人的天下，而是百姓的天下。而如今，百姓却生活的水深火热，民不聊生，皆因世家门阀的存在。想要改变这个人吃人的世界，就要将世家门阀彻底整住。师叔，我今天来就是要个说法。那两个小子把文太师那老头霍霍得够呛，还把汪家砸了。末了，我梁家没收到1文钱。哎，最后这破事儿还得和你魏家一起背。更过分的是，魏源那小子他给梁秋伟分汤了。是，钱是没分给你们梁家，可是清河雅苑给了你们梁家1半的股份，这事儿你不知道。啥？梁秋这小崽子没告诉我呀？哦，我知道了，这小兔崽子是想把分红卖了，看老子回去捋不死的。你至于分汤？真的不是我家龟孙给梁球灌的。那是谁？以咱们两家的关系，如果是魏源，本王骂他2句就算了；如果是别人，把我的骨头拆了，我打不过，叫红尘回来收他。是千秋老弟的记名弟子孙天淼。你的记名弟子？你叫他过来，现在就过来！你还不我整不整死他？哎呀，不是世子，你别着急，人家马上就来了。行，我昨日整他。师傅，你他娘的就孙天淼是吧？啊，就你给本王的儿子灌分汤是吗？别激动，世子，把你知道都说出来。梁世子找了4大花魁一起进了房间，然后没多大一会儿就传说他猝死了，眼角还带着粉红色丝线。找女人猝死，粉红色丝线，难道是传说中江湖失传已久的合欢神仙水？对，神仙水主伤肾水，所以我给他喂了壮阳药缓解，然后行针为粪水催吐。要把人从濒死状态拉回来，需用到龙吟针法，我都不会。你啥时候学的？我什么意思？有人要害本王的儿子，我操！那是要断我梁家的后。不行，我得把红婵叫回来，好好查这事儿。本节师侄别太冲动啊，慢点儿。行了，说吧，到底怎么回事？师傅，我求求您别为难我，我发过誓不能说。你救人的时候，谁在你身边？东家，就是魏源，我可什么都没说，所以发誓不算。我们2个老东西又没问你啥，记得对外人不要透露半分啊，否则门规处置。是，在这。都知道梁家出了一个金凤凰，可谁又知道我魏家有一条引龙呢？
老王，这些人务必严加看管。你们先下去吧。你要是忍不住了，你给我掌握点分寸，千万别给我弄出人命啊！世子，王某可是正经人。好，正经的隔壁老王，我掏了件宝贝给你，这是。此物名为鱼胶，也叫鱼泡，通常呢是用来滋阴壮阳的。世子，王某的身体壮实得很，用不着这玩意儿。但是呢，这个东西也是教坊司跟青楼姑娘的常备之物，用水泡发之后戴在头上，能避孕。真的，世子。王某身体确实有点虚，需要这滋阴壮阳之物。收下了。嘿嘿嘿嘿嘿！世子，这王将军叫的声音也太大了。我都受不了了，要不咱们也去？自己解决吧。断的时间也快到了。什么到了？圣旨到！陛下，京臣查证，魏渊梁球出钱给汪腾设局，逼迫汪腾签订契约，强迫臣的小女又大闹太师府和梁家，陛下，请你责罚。你放屁！王老头，你的意思，我儿跟魏渊啊，那赢了就是出钱，那汪腾赢了就是理所应当啊？这小子光天化日带人大闹我家，差点闹出人命。哎，我告诉你，等魏国公和魏渊来了再吵。魏伯约、魏渊觐见。老臣魏伯约参见陛下。魏公公身体可还好？回陛下，多亏我家渊儿侥幸赢得一株灵官枝，可让老夫延寿5年。5年？哼，那朕岂不是有更多的时间收拾诸多门阀？魏国公，亚父，您的身体安康，可是我大魏之福。赐座。谢陛下。这么一算，魏渊可是朕的世侄，这数日不见，果然一表人才。坐吧。陛下，这尊卑有别，不敢。赐座。多谢陛下。皇姐真是的，魏渊成了你侄儿，我跟他的婚事又成什么啦？文太师，你之前有话要说，但说无妨。陛下，臣要告御状，状告汪腾好赌成性，竟然把小臣的小女当赌资啊！哎，不对呀，文老头，你刚才可不是这么说的。汪爱卿，怎么回事？陛下，汪腾畏罪潜逃，是臣教子无方。好，既然如此，朕就做一个证人，取消汪文两家的婚约，汪家赔偿文家20万两，嫁妆如数奉还。陛下圣明。让汪家当朕的钱袋子有灵官之这等宝物都不献给朕。陛下，汪家次子汪茂能文能武，我看让陛下做主，将臣的小女许配给汪茂，至于婚配嫁妆，就不用偿还了。准。文太师还没放弃汪家，看来我得添把火了。陛下，哎呀，这臣这是第一次来御花园，看着这美景啊，心中不禁有一股诗意想要喷薄而出，迫不及待想要吟诵一番。当然好呀，那你就吟吟。大
大魏湖，魏湖大，大魏湖上有荷花，荷花上面趴蛤蟆，一搓还他娘的一蹦跶。哎呀，开玩笑啊，这陈魏渊才疏学浅，献丑了。这是闭嘴，赶紧跟老子回去！太丢人了！陛下，请恕老臣无礼。哎，爷爷，我这是抛砖引玉，但这蛤蟆是他是状元啊，一定文采斐然，不如让他也吟诵一首关于荷花的诗啊，诗词歌赋不限。好呀，也用荷花作诗，吟一首吧。状元。不礼貌。碧叶连天映日红，亭亭玉立湖水中，风姿荷香溢满池，清雅脱俗玉无穷。好，听着也不咋地嘛。太兄不愧是状元，果真文采斐然呐！这小词儿给你写的，就跟那青楼说书先生一样的啊！请陛下息怒。蔡状元擅长的是热血军旅题材，不是这种婉约浪漫的。毕竟你高中状元的文章叫《战天狼》，是吧？知我者，莫非兄也。那不如我们就以军旅题材赋诗一首，就以我爷爷大魏第一战神魏伯渊为题，如何？啊，我再给你抛砖引玉一次啊！醉里挑灯看剑，梦回吹角连营。800里分麾下炙，50弦翻塞外声，沙场秋点兵。了却君王天下事，赢得身前身后名，可怜白发生。这是我的龟孙儿能做出来的诗词吗？这首词名为《破阵子》，大才子魏渊赠大魏第一战神魏伯约。好诗，此诗可以为我大魏文坛浓墨一笔。词的确是好词，可这是魏渊做的吗？原创。呸！这一定是剽窃苏师伯的。蔡状元，到你了。哎呀，来吧。匹夫拒阡陌，莫言拒千里。将军封万户，世俗来蓬松。我呸！词勉强是诗词，可这连相似都过不了啊！不知道蔡状元是如何写出这首《战天狼》的？来人，取沙盘，让朕的亚父跟状元郎推测一番《战天狼》。不愧是大魏的战神勇冠三军，在下自愧不如。我用的是匈奴骑兵惯用的套路，《战天狼》我看过，是一部很出色的兵法谋略篇文。以我之前的对弈之中，你并没有用到《战天狼》中的策略，是你不懂还是不用？老夫就不多说了。你个狗东西，作弊造假，蒙蔽圣上，欺骗我女儿的感情！陛下，请给老奴一个机会，将他凌迟处死。陛下息怒。陛下，其实《战天狼》乃是臣的一位朋友在科举时所写，只是不知道最后卷面的署名为何变成了这蔡锟。你朋友姓甚名谁？此人名曰公孙瑾，如今就在殿外。韩叔，带上来。是。
陛下仁以待道。陛下，今年的科举中确实有这位考生的名字，只是考试排名中下等，还是朱思伯的师弟。臣已命人传朱思伯前来。一群混账，竟敢把手伸进科举，连朕的皇宫都被渗透成筛子。公孙锦，战天狼可是你所作？禀陛下，正是我家锦囊所著。岂有此理！你们连科举都敢舞弊，一个个是要造反吗？陛下，杜三娘乃烟花柳巷风尘女子，她的证言不可信。来人，将她拉出去！她在这一跪，岂不是侮辱了我们皇家？放屁！你知不知道秦淮八艳啊？青楼皆是义气剂，英雄多是土狗辈，这话你懂不懂啊？就连梁家的祖母曾经也是妓。哎，魏源一个小王八蛋啊！你说就说，你把我梁家拉上水干什么？啊不，梁叔，梁家祖先之妻那是好妓，以卑贱之躯或慧眼识人之名争锋天下，艳绝江南。然天不假年，死于非命，但青史斑斑，名节永垂啊！老东西，你记住这句话啊！只要忠君爱国，职业不分贵贱。说得好，军民上下一心，何愁大魏不强盛？主公懂我，听到没有？不分贵贱。哎，等等，怎么让你小子说的我祖上出个娼妓，还荣荣耀啊？光宗耀祖啊！哎，一定是朱思伯给他写好的话术。委员，你莫再插科打诨了。你如何证明此诗是公孙锦所作？简单，只要让他们二人用战天狼上的招法再战一盘便可。好，上沙盘，你们二人务必竭尽全力。放肆！到底还有多少的状元郎像蔡坤这样酒囊饭袋？你们一个个不说是吧？来人，传朕旨谕，20年之内，所有考取功名的书生，无论任何官职，重新再考。若考试失败，一律按舞弊问斩。陛下，不可呀！此乃会动摇我们大魏国的根基呀！陛下，不如将蔡坤打入天牢，择日问斩，重封公孙锦状元郎身。为官者乃是我大魏的门面，公孙锦身有残疾，如果为官的话，岂不是丢了陛下的颜面？臣附议。这就是盘根错节的门阀啊！不肃清这群蛀虫，朕又如何集中皇权？依你们看，朕该如何补偿公孙锦？依你们看，朕该如何补偿公孙锦？黄金1000两，房屋3间，良田6亩，足矣。陛下，我家锦囊才高8斗，兵法谋略、治国安邦样样精通。这样的一表人才，又怎么会有损国家形象呢？大胆贱妇，你能站在这里，已经是皇恩浩荡，这儿哪有你说话的份儿？还敢顶嘴，拉出来斩了！放屁！三娘说错了吗？公孙锦一表人才，却落到如此下场。你再看看你们啊，一个个的脑板肠肥，吃的富得流油，你们这逼样的才叫有损国体。不，梁叔，没说你啊，你小子无官无职，御花园岂有你发言的份儿？行了，杜三娘一介草妇，她哪知道什么规矩？而且她是初犯，朕恕她无罪。陛下不可呀，这有损于我们国家的龙威啊！他虽然犯下重罪，死罪可免，活罪难逃啊！谁你哪边啊你？臣觉得应该杖责30，以儆效尤。臣附议。准。翰林大
大学士朱思博觐见。见过陛下，爷爷。朱思博，公孙瑾是你的师弟，他考卷调包一事，你可是监考，该作何解释？回陛下，封卷之后，臣便宴请考试才子吃饭品茶，讨论文章。这件事，公孙瑾以及其他考生都可以作证。金榜公布之时，臣便感觉事有蹊跷。那日正巧臣与左相探讨名人字画，便特别向另外一位主考官陈泽阳大学士写下书信一封，质问其内情。你这等废物，还想扳倒我？哦！启禀陛下，臣服走水了，陈泽阳大人及臣服上下所有人都死了。杀人灭口是吧？摆驾，臣服。启禀陛下，微臣已查明，火势源于陈大人的书房，陈大人的尸首之上无任何伤痕，由此可见，陈大人的死因乃放火自杀。陛下，案件已真相大白，蔡坤重金贿赂陈泽阳，调包案卷，东窗事发，陈泽阳畏罪自杀。陛下，臣觉得朱大学士无罪，罪魁祸首是陈泽阳。恐怕没那么简单吧？活人被烧死，口腔内应该有大量的灰炭，而这具尸体没有，说明他应该是死了之后才被烧成的焦炭。世子是在质疑我六扇门的作案能力吗？没错，陛下，烦请派人去买一些生蛋清、糯米饭和醋回来。你要做什么？验尸。转。魏世子，在下被誉为当朝第一神捕，难不成在下不会验尸，还要你来插手？纯属胡闹，请陛下治他的罪。委员，我朝亵渎尸体的罪可不小啊，何况此案牵涉到科举舞弊。咋的？踩到你尾巴了吗？这么大反应！就算我孙儿不会，让他试试又咋了？就是啊，让吃吗？让不让吃？粗鄙！亚父言之有理，不如就让魏渊一试。朕也想知道他会给朕什么样的惊喜。糯米的吸附能力极强，若尸体内含有毒素，则糯米饭就会变黑。尸体是在死之后才被烧成的焦炭，而体内又没有毒素，请问他是怎么死的？这是不知道啊，还是不敢说呢？刚刚我查过了，肋骨断了7根，其中2根刺穿肺部，1根刺穿心脏。请问是什么样的办法才能形成这样的伤？他懂得还挺多。神伯，解释一下吧。陛下，魏世子向来玩世不恭，不学无术，像验尸这等需要专攻的术业，他怎么可能通晓？所以，还请陛下切勿当真，是吗？还请大人将醋撒在发现尸体的地方，定能找到案发时的血迹。什么意思？陈府大火，所有血迹都被烤干，而醋能分解血液当中的蛋白质，使血迹现形。此法名为验醋献血法。连魏渊都知道此等办法，作为神捕，你居然不知道？陛下，你这么厉害，可不符合你京都第一纨绔的名号啊！啊！糟了，光想着把朱思博拖下水，忘保持人设了啊！哈哈哈哈！哎呀，梁叔啊，其实我呢，从小就对刑侦方面颇有研究啊。就比如说比如这位公公啊，我一闻我就知道他是个假的。假太监，你这话可不能乱说。哎，此乃我魏家最强奥义闻香
识女人。啊！参见长公主。长公主，长公主，演到未婚妻头上了。哼，不愧是大魏第一美女啊，难怪当初忍不住。看什么看？我看见你，我就连咱们孩子的名字都想好了，就叫卫青，如何？你这个龟孙儿，卫青是咱们家先祖。师叔，你这大嘴脑子染上大病吧？你笑什么笑？这还不嫌丢人啊？没事，媳妇说的算啊。不是，我姓魏，孩子不能姓邓啊，不严谨。大魏第一美人，第一才女，这样的女子，同我这大魏第一才子才般配。我感觉怎么比前2年小了呢？魏渊，果然啊，你确实给了朕不少的惊喜。将闻魏家英雄种，此前朕的亚父已经收复北匈奴，现在南匈奴还在，不如朕给你兵权，帮朕收复南匈奴，如何？不好，让女帝看出破绽，开始试探我了。陛下，臣乃魏渊干哥哥，南匈奴的杀父弑兄之仇不共戴天，如不报仇，枉为人子。请陛下恩准，让臣随弟魏渊前往讨伐南匈奴。我们兄弟齐心，焉有一合之将？如何呀？想借我的手染指魏家军？陛下，我作为魏家第3代仅剩的独苗，讨伐匈奴之事，理当义不容辞。该死，竟敢当众表明我不是魏家人！这龟孙儿还是太嫩了。朱兄说的对。杀兄弑父之仇，如若不报，枉为人子。今日，我魏渊便于战死沙场的父兄，割袍断义，杀兄弑父之仇，来世再报。孽孙，孽障！难道是我们魏家上阵杀敌啊？造下的孽障太大！你降下个魏渊来我们魏家惩罚我的吧！哎，亚父切勿担忧，我看魏渊对判案也是颇有心得。传朕旨意，立刻封魏渊为6扇门副指挥使，赐尚方宝剑，赋予先斩后奏的权益，调查试卷调包一案。陛下，魏渊年少，恐怕难当重任啊！哎，文老，你怎么陛下说什么都反对啊你？陛下放心。臣一定守护好皇城，绝不让这世间出现任何一起冤假错案。臣胯下马，手中剑，从此改名魏青天。好，切勿让朕失望。回宫。恭送陛下。你还是太嫩了。陛下明显想借你之手把京都的水搅浑，开始清算门阀。我知道，那你为何要答应？你可知京都的水有多深呐？爷爷，陛下想浑水摸鱼，而我想近水楼台。你是镇国将军，效忠的应该是大魏，而非陛下。况且岁数也大了，这魏国公府是不得迟早交到我手里啊。你想借机掌权？好，我只给你这一次机会。这件事情要是办不好，30万的魏家军就是你的嫁妆，老老实实给老子当驸马爷去。公主，奴婢都听说了，这魏渊可真不是个东西，不仅抄袭大才子朱思伯的诗词歌赋不说，还让您在大庭广众之下颜面尽失，还说什么与父兄割袍断义的混账话。我不过是配合他演戏罢了，给他个台阶下，不然他今天怎么装得下去呢？公主什么意思啊？人的脾气秉性可以隐藏，但诗词不会。朱思伯恃才傲物，胸有野心，最重视名声，此等佳作他才不会送给魏渊。魏渊啊，魏渊，
我倒想看看这条影龙到底能震惊多少。哎，小二，你不要使蛮力，你得用上气啊！脐下3寸的位置，感受感受。所谓人法地，地法天，道法自然。世子，你说的啥呀？我都听不明白，不如直接开练吧。行啊，记住用上气啊！把本世子教你的刀法再来一遍。这龟孙什么时候练就的这种顶级的刀法？你看样子修炼很多年了，这招式一点都不生疏啊！他教给思邈的这套针法，妙啊！对，这龟孙体内一点气都没有，怎么发现咱们2个隐蔽大师的？老哥啊，咱拜托，俩老头子在这偷窥，挺丢人啊，不合适。走。你觉得刚刚哪招最简单啊？后3招最简单。放屁！最后3招最难。操！果然一遍就会啊！不就是插秧、喂猪、砍柴吗？我都干了10几年了。有点道理啊。那休息休息吧。回头勤加练习啊。好。世子，您教我的针法真是太深了。这才哪儿到哪儿啊，都是皮毛，学去吧你。季老，你的手能动了，好点了吧？多谢世子。谢世子。你能说话了。谢世子治了我的顽疾，也感谢世子粉碎了我的状元梦，让我近距离的看清了这些门阀世家的丑陋嘴脸。起来吧，我说过我会治好你的，放心。这天下的门阀，除了魏梁2家，都必须要灭。到那个时候，高官厚禄少不了你的。世子，沈老板到了。哈哈哈哈！见过世子。难道现在京城还有官员敢为难你？那倒不是，小人此次前来是受朋友所托，有个小事儿要麻烦世子。你说，我的一个好朋友从永丰银号带了笔银子，想要做生意，把老家顶级的好茶叶运回了京城，可惜没有门路啊。他要是破产了，对我永丰银号也算是一笔不大不小的损失吧。芽叶微紫，嫩叶被卷似笋鞘，不煮紫笋茶。世子高见。哎呀，你这位朋友啊，经商头脑有点一般呢。难道不知道这京城的人爱喝花茶？至于这绿茶，别人都嫌弃它太过寡淡，除了王公贵族，坊间很少愿意喝这绿茶。哎，别，世子，他这次要是卖不出去，回去就得破产。他这才跪着找到了我，求世子殿下帮忙啊！我操，好像有机会掏干世家门阀的银子。你马上去找一批玉盒，把这批茶叶装饰起来。从此，此茶就改名为玉茶。叫玉茶岂不是更好？以世子您的势力，这点小事儿应该不是问题。唉，这次我就不出头了，太造孽了，我怕连我爷爷都保不住啊。没事儿，跟你那位卖茶叶的朋友说，茶叶我都要，弄好之后呢，我们每盒茶叶就卖他个300两。但凡一次购茶10盒者，3日之后3000两银子
如数奉还。之后的每一个星期，每盒茶都能获得10两银子的利息。世子，这样可就赔钱了。哎，他们惦记的是我们的利息，而我们惦记的是他的果金。而且我们设置了这么高的门槛，平民百姓没有资格参与，更不会被波及。我们这次针对的就是这些世家门阀。世子，此言何意？按照我说的去办，你我一块做一个局。如果赔了，咱俩一人一半；如果挣了，我分你3成。世子，我觉得应该还要再加上一条：拉人卖茶。给分红的策略。我操！不愧是白手起家，这举一反三，庞氏骗局都让他琢磨明白了。没想到世子会利用人性的贪婪，做出这种可怕的局。我们设置了这么高的门槛，普通的平民百姓不会被波及。我们的主要目标是那些达官贵人，他们的钱不是好盗来的，咱取之无愧。如今南方水涝，百姓流离失所，与其让这些门阀世家中饱私囊，还不如主公将这些钱财收为己用。那个，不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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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出大事了！哎，梁世子，咱要不捂着点呢？你怎么个意思啊？他们又到你们这儿了？来，你先漱漱嘴来。哎呀，言归正传啊，那个汪家把咱们对面那个怡红楼盘过来了。改名叫青石雅苑，把这姑娘啊、杂役呀，还有贵公都抢走了呀！啥？我家姑娘都被撬走了？啊！果然婊子无情，戏子无义，亏老娘对他们那么好，这群傻切刀的！哎呀，三娘啊，还不止这样呢，他们出了3首新曲，招了新的顾客，连厨子都是一厨退下来的。还推出了所谓的什么醉仙酿啊！御花园一事后，汪家显然知道拿回清河雅苑无望。但是他们又挖坟掘墓，还得用这个来洗钱，他们就干脆利用原班人马，又开了这个清池雅苑。那怎么办啊？咱把人弄回来呀！清河雅苑本来就是汪家的，即使把姑娘们弄回来，他们肯定还会留有后手的。那你说的屁话有什么用啊？这事要是不平了，我和渊哥的精神的脸都丢没了都！你慌什么？三娘，还能招到姑娘吗？这个嘛。世子放心，毕竟啊，混了这行这么多年，找几个姑娘，这点能耐还是有的。不过就是这质量可能会有那么一丢丢的不如意。要不这样，把小蝶他们放出来，好歹他们也是花魁呀。不行，这些人我有用。没事儿，你尽管招，咱们质量不够，情趣来凑。哎呀，以后咱们的厂子就改名了，就叫做天上人间。这1楼灯光简办，灯罩多用颜色，增加朦胧的情调。巧儿，哎，你马上安排工匠给我在1楼打造一个最大的圆盘，让姑娘们穿上各种各样的衣服，坐在上面，可以让客人360度无死角的观看。哦，对了，这衣服不能全露，最好半遮半露。哎，你干什么啊？这叫制服诱惑，旋转选妃，专业。喜顺在，我们还得专门打造一批工装，让其他姑娘穿上。工装，魔法宫女，那陛下会怪罪。哎呀，不是那个工装，看啊，半透明的肚兜，半透明的肚兜，下半身就是紧身丝质的裤子。紧身丝质的裤子，那是什么裤子？叫什么名啊？丝袜，最好是黑色的。来。哎，对，转一圈，转一圈。哎呀，看到没有？这就有了一种半露半不露、犹抱琵琶半遮面的朦胧感。哦，至于厨子，哼，谁家没有似的？我们2大国公府还能缺少厨子？不缺。喜顺，马上安排人给我采购一批海带、虾干。香菇晒干碾碎，越细越好，做菜的时候可以放进去提鲜。是，等会儿，这厨子虽然解决了，那曲儿没解决呀。哎，这是我从对面抄的，可受欢迎了。世子，这首词的文学水平非常高，非一般文人能写出来的。高吗？
朱思博跟汪家勾结，这正是个机会啊！哼，无病呻吟，一看就是朱思博写的。本世子今日就要亲自作词，对面3首，我5首。红藕香残玉簟秋，轻解罗裳，独上兰舟。云中谁寄锦书来？雁字回时，月满西浦。世子，这么精美的诗词，真是您想的？原创。世子，今不过状元不得志，便已心如刀绞，而世子却有着天下第一才子之能。为了大局，竟能隐蔽锋芒，如此明珠蒙尘，属下实在心痛。我都脸红了。兄弟，你这马屁力度是不是拍有点大了？绝非拍马屁，世子今日所著，在大魏文坛历史词的排名之中，前10一定有今日所著。哎呀，惊讶什么？本世子都说了，今天我作5首。世子，这5首词每一首都冠硕古今，这一旦发出去，世人都会以为这是世子抄袭朱思博的，这不是帮他这小人扬名了吗？无妨，你可知我等的就是这今天。反正在世人眼中呢，本世子也是个不在乎名声的，正好为这朱思博设下这天门36局当中的一局，亮旗招展。世子是想利用骂名得意，他日谣言不攻自破，今日捧他朱思博有多高，那日他便摔得有多惨。此乃阳谋36局中的上梁抽屉。虽然我没听懂，但是你马屁拍得好啊！以你这个智商很难听懂。智商什么意思？你听不懂你就赶紧去办事儿啊！咱们之后要跟汪家的人手底下见真章。世子，您不亲自去坐镇吗？我就不去了，一旦御茶的事情闹大了，我还得找个人兜底。都给老娘让开！平地抠饼，对面拿贼，我们各凭本事。公主，魏渊今晚和汪家所开的青楼打擂台将有8首绝世好词现世，这京城的文坛和烟花柳巷都掀起了巨大波澜。你不署名，是想考我？公主可能看出这些诗词都是出自谁的手？这前3首嘛，是朱思博所著，虽然有刻意隐藏，但是精髓没有变。这后5首，定是出自他人之手，本宫看不出来。虽然说这5首是魏渊所作，可是我不信，我觉得这8首都是朱大才子所作。这个魏渊好生不要脸！昨日之后，竟然还抢了朱大才子的诗。不对，这5首绝非出自朱思博。可天下都是这么传的呀，说朱思博为他的干弟弟魏渊所作。好你个魏渊啊，竟然藏得这么深！公主何意啊？汪家与魏家结怨，朱思博是魏家的干孙儿，但却帮着汪家。这么传下去，就离间了汪家跟朱思博的关系。果然，再坚实的堡垒都是从内部瓦解的。所以这5首词，不管是不是魏渊所写，他们的阳谋都成功了，离间了朱思博跟汪家的关系，真是越来越有意思了。朱思博，你个两面3刀的！汪家主，这些绝非在下写的，
这不是你写的，难道是魏渊写的吗？丝袜、选妃、旋转舞台，也就他能干出来这种事。这5首诗绝对不是这个狗东西能写出来的。也不知道今晚天上人间的生意会不会比我们汪家生意好。如果这样下去的话，我们汪家的生意还怎么做呀？会不会是公孙锦写的？他有状元之才。公孙锦熟读兵法，他写出来的诗词是豪放派，这5首诗词是婉约派，两者完全不同啊。朱思伯，你不要忘记了，魏家2代和3代战死沙场，都跟你有关，你是主谋。今后如果再有这种事情发生的话，我让你死无葬身之地。站住！右上门种地，谁免进？不认识我？昨天闹这么大事，不认识我？下马威是吧？玉儿，魏世子好威风啊！居然敢在我六扇门的门口行凶作乱！哼！你别忘了，你还没有正式结长官印，现在还不是我六扇门的副指挥使。他们拦你，那是职责所在，理所应当。睁大你的狗眼，好好看看，陛下亲赐的尚方大宝剑，信不信老子现在就斩了你？废他妈什么话！老子的麒麟符呢？官印呢？带我去啊，否则斩！是。见过一下啊！哎，本世子知道，你们当中呢有很多人对我是口服心不服。这样，我给你们一个挑战本世子的机会。不过啊，你们得先打赢这位壮士，然后再去挑战我爷爷大魏战神魏伯渊，之后再一人单挑30万魏家军而不死之后，才有资格挑战本世子。真他娘的扯呀！这六扇门交给他不废了？你不服啊？来，你站出来，来站出来！哼！既然没有人站出来，那本世子就认为你们是心服口服了。我现在有多少人？六扇门正指挥使3队，副的嘛1队。不过我六扇门现在所有的兄弟加起来也只有3队。3队？怎么分啊？这样吧，给你个机会，所有的兄弟都在场，你能召集多少就带走多少，如何？哎，本世子哪次去教坊司，是不是一努嘴的姑娘们就全围上来了？我的人格魅力还需要强求吗？诸位队长，哪位愿意跟随本世子？不用害羞，自己站出来。想让我吕存孝遵循你，不可能。如果你想拿官大一级压死人的那套，那我宁可辞官不做，也不当你这废物的鹰犬爪牙。放肆！怎么跟我家世子说话呢？信不信我一剑？信不信我一剑斩了你？哎，脑袋就在这儿，要杀要剐，悉听尊便啊！世子，你干脆把我杀了得了。我倒要看看你是否敢把我们都砍，到时候就算是大魏战神魏伯约也保不了你。是啊，世子，你都看到了吧？我六扇门上下一心，好像大家都不欢迎你。好，跟我来这套是吧？追随本世子，每人每月俸禄上涨5倍。大丈夫生于天地之间，岂能被你这五斗米折腰？
去你等纨绔之下呀！呀，韦世子，你莫不是以为我六扇门上下全都是贪财之辈吧？没错，少用金钱诱惑，老子们都是大丈夫真豪杰，不吃年套。我们又不傻，你的钱能拿多久？等你走了，咱们留这儿等着大人给我们穿小鞋。是啊，我们不上当，我们不上当。好，追随本世子，立马预支5年俸禄。5年？马上全额缴清。当然啊，如果你们将来不想在这儿干了，也可以追随本世子回府，给你谋一份好差事，薪酬不变。世子，此话当真？哼，本世子向来平易近人。哎呀，世子辛苦了。我还是喜欢你刚才就那种桀骜不驯的样子。过奖过奖。哎，世子刚才大概是听错了，我讲的是在下飘零半生，只恨未逢明主。我世子不弃，我老吕也拜您为义父。好，哎，喜顺呀，这不给梁球又找了个弟弟啊！哎，给钱。来吧，排队。等等，本世子选人也是有要求的啊，不是什么人都要。我看你刚正不阿，不如就由你来替本世子挑人吧。记住，本世子的要求是人品为先，能力次之。明白。来，你出来。他不行，我不行。老吕，咱俩跟老乡啊。你确实人品不错，但你在这11人当中并不出众。于私呢，我应该选你，但是于公啊，不行。行了，你别说了。老吕，打今儿起，咱俩分道扬镳。哼，不是你。哎，可以啊，去吧。我不稀罕拿钱。世子，你看我怎么样？你呀，人品不行。愣着干什么？走啊！光啊，有眼光。来，世子，人已经挑好了。好，列队。追随本世子去仓家收一笔账。事成之后，京城内的大小馆子除了御膳房，随便挑。仓家，是吧？那有样东西对你很有用哦。兄弟们，今天只要咱们顺利的把账要回来，本世子拿出1万两银子，咱们吃喝喝，剩下的兄弟们分喽。好，干活。屁眼朝南，欠钱不还，屁眼朝南。别到谁不还是屁眼朝南。别什么都往外换个词。大声啊！屁眼朝南，欠钱不还，屁眼朝南。义父，东西拿着了。什么呀？这是？这是咱家贪污受贿的证据。其实，在京都各大家族都有咱们的人。这仓家背后是汪家，连陛下拿他们都没办法，所以咱们就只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就行了。我魏家也是世家门阀，跟我说这个，我怕我杀人灭口啊。魏家不一样，那如果没有魏公，大魏早就风雨飘摇了。我们是发自内心的尊重魏家，所以从未在魏家安插过眼线。况且义父不毒不食子啊！不错啊，天上人间1个月的时间，随便玩。真是。哎，这大魏29年来历不详，什么意思啊？义父有所不知啊，这但凡调查过这个事儿的兄弟都死了。
上面有一案，但是你只要想想当初发生了什么事儿就行了。大魏29年，父兄战死沙场。其实不管是兵部还是咱们六扇门都研究过，除了那间魏家诸将，怎么可能输呢？更别说是全军覆没了。你想想。魏渊，你真是太过分了！你就不怕我不理你？你给我让开！你给我让开！你不过就是个青楼的丫鬟，你可挡我的道？信不信我一巴掌扇死你啊！这是债出来的，不能打。魏渊，你听到了吧？现在一个下人都敢这么跟我说话了。说谁是下人呢？这是我们家小二啊，辛苦。哎呀，麻烦你把事实搞清楚一点。我今天是来收账的，怎么的我还得求你啊？你真要把钱拿回去啊？哈，不然呢？欠债不还，立眼朝南。我没钱。哎呀，当老赖是吧？简单的，跟我去天上人间做工，一次10两。来，走，来，走，走。你真要这样吗，小圆圆？魏渊，我捏了个小泥人，这个泥人多像你啊，这么小，以后我就叫你小渊渊啊。好，那我喜欢这名字。这么私密的事儿都知道，看来平时没少调查我呀。这姿态练习很久了吧？他难道知道了什么？你什么意思啊？你只是长得像他而已，但你终归不是他。搬下这张脸，来人，给我进去搜，凡是所有值钱的东西都给我搬出来抵债。是。哎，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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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魏渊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到我仓府闹事！徐顺儿，是。徐顺儿，是。干什么？魏渊，你疯了吗？他可是我爹！你个既无爵位又非贵族的四品小官，也就比庶民大这么一点，也敢跟我家世子这么说话？你是不是我以前对你太好了，导致你们觉得可以跟本世子平起平坐？看清楚现实，你们苍家在本世子眼中屁都不是。苍家宝藏室的好东西是不少啊，这一看就是前朝大家的名作呀。你再看看，开门吗？本世子怎么那么觉得像假的呢？我看错了啊，这一看就是仿真的呀。记一下啊，3两。哦，那这个应该就是仿金章了。1两。这地契，你有经验，你再分析分析。10万吧。胡说！我们苍家的地契起码值50万两。世子，还请您高抬贵手，您和乃云好歹有婚约嘛。你女儿都让人弄怀孕了，还好意思跟我提婚约？什么？爹，我没有。对了，本世子刚与南之公主定了婚事，驸马不能纳妾。徐顺，笔墨伺候。是。我要写一封给苍家的退婚书。魏渊，你当真不喜欢我了吗？你忘记我们往日的种种了吗？
我告诉你，少跟我来这一套啊！南枝公主啊，那是咱大魏第一美人，佛跳墙跟你这臭咸菜，你猜我怎么选？哎，老二，叫兄弟们把这些东西抬走啊！但凡有人敢阻拦，就去我魏国公府要去。干活！哎，苍乃云无家可去，派人盯着点，他跟什么样人接触。兄弟们，天上人间！这边啊，也不轻。看来汪家很重视这清池雅苑啊，用的跟以前一模一样。哎呦，世子，世子，您不去自己的厂子，来我们这儿？来你们这儿啊，当然是玩点好玩的了。给我查封清池雅苑的大门，6扇门查案，一个人都不许放走。不是义父，我们不是来查案，姓甚名谁，家住何处，都给我问清楚。去。哎呀，老岳，哎，元哥，别闹，咱认识10几年了，认识10多年了，你还来这儿？我厂子差哪了？元哥，您放心，从今往后，我再也不来清池雅苑，要死也死在你的天上人间，如何？哎，这才差不多。喝的什么呀？这汪家的酒。汪家的酒？怎么了？好香啊！义父，我确实喝了不少好酒，但像这么香的酒，我确实第一次闻到。知道为什么这么香吗？啊，此酒一闻就是用了300年的陈酿酒花杏膏勾兑而成。人那么高的一口缸啊，只需要这一小杯就能勾兑成功。300年，这么厉害，汪家从哪儿搞的？你有经验，你来分析分析。啊，这个汪家背地里干的都是这挖坟掘墓的事，这自然是从墓地里挖出来，墓地里挖出来的呀！啊，大爷的！你汪家给老子喝死人酒，走去点人去！哎，公子别走啊，得付钱的。哎呀，魏渊，你是存心来砸场子的吧？不然呢？你以为我是来照顾你生意的？哼，泥人上有3分火，你就不怕？啊，老妹儿，给哥拿一下。我连你哥都干废了，你算个屁呀！你是想玩到底了？你有资格跟我玩吗？来人，本世子现在怀疑着清池雅苑窝藏朝廷钦犯，回6扇门给我拿着通缉画像，一个一个的查。魏渊，你别把事情做得太绝了。我跟我的兄弟们来这查案，又没滥用私刑，何错之有啊？义父没毛病。世子。世子，王副将说华贵们要见你。终于忍不住了，给我在这儿盯紧了啊！不是义父，咱得查多久啊？查多久？查到他们倒闭为止。你敢抢老子生意？启禀陛下，公主，魏渊带着6扇门的捕快，以要账为名，强占苍家家产后滥用职权，打压汪家清河雅苑。你怎么看？魏渊明显忍不住了，不过我很好奇，他会如何破局。这么晚了来找朕，怎么了？我来与陛下做一笔交易。魏渊，别胡闹。这笔交易对于陛下而言，有可能是此生仅有的一次铲除世家门阀的机会。你一纨绔子弟，有何资格找朕做交易？陛下说的对，纨绔子弟确实不行，但倘若是魏国公爵位，30万魏家军继承人的身份，说来听听。想必今日御花园之事，陛下已经发现这世家门阀的野心昭然若揭了吧？那又如何？世家门阀盘根错节，牵一发而怒全身，
要不不做，要不把事情做绝。倘若我有办法铲除除了梁卫之外的所有世家门阀呢？魏渊，陛下面前不要信口开河，不然可是欺君之罪。我只问陛下，信不信得过魏家？将闻魏家英雄者，朕自然是相信的。那就请陛下赐我一道免死圣旨，3个月内门阀尽可根除。若做不到，我魏渊从此之后不再过问朝堂之事，30万魏家军也可尽归陛下。如果魏渊所言成真，那他比所有的门阀都还要恐怖，那朕还有必要留他吗？皇姐的疑心病又犯了，只希望魏渊不要把事做绝，否则就真的没有任何回旋的余地了。传朕旨意，边疆近日平安无事，并梁红婵回京休养。陛下是想对梁家下手？梁红婵与魏渊感情颇深，要不是因为下药之事，他们俩早就成婚了。你说，如果让他回来，看到你嫁与他，他会怎么样？哎，王将军，他这是站不起来了。哎呀，世子给我这么多鱼胶，我总不能浪费了吧？以前为何不见将军出入勾栏之地呀？你不懂，我虽为魏公的副将，但更是他的义子。咱们世子已经够出名昭著的了，我总得维护咱们魏府的形象啊。王将军大义，为了国公府，竟然憋了这么久，难为你了，惭愧，惭愧。世子，世子，您终于来了。我说，我什么都说，不管是对您还是对梁世子下毒，都是诛。擅闯我魏家，还想全身而退？宝贝儿，我的宝贝儿啊！赶紧看一下，留个活口。竟然是个秃驴。从她的气上看，跟之前行刺的女刺客是一伙的。末将护院不周，请国公责罚。不怪你，大都师脸都不要了，前来行刺。你们发觉不到很正常，把他关起来，带下去。我这就进宫，正好借此事敲打一下京都其他的家族。你们在府内一定要保护好世子的安全，千万不能让我在白发人送黑发人。是。世子，刚刚小蝶提到了一个朱字，会不会跟朱思博有关？我们之前太小看他了，能够游走于各大势力之间，还能找到大宗师当帮手。有点东西啊！大魏27年，苍家违规辟建京郊清风寺。世子，小的从未听过这个地方。老王，马上派兵前往此处进行调查，一旦发现有任何可疑之人，立马抓回来，严加审查。好生安葬吧。是。宝贝儿啊，宝贝儿啊！宝贝儿，我的宝贝儿啊！世子，您这是？底下的人不懂规矩，小小惩戒一下。你管杀人叫惩戒？你来找我，事儿办成了？办成了。为了避免世子的嫌疑，我特意租了更贵的汪家店铺。别什么事儿都自己去办，当心被人秋后算账。世子放心。我都是安排自己的心腹去做的，等到事情结束，我定让他永远都开不了口。我要是没猜错的话，那个卖茶的人应该没了吧？世子聪慧，毕竟此事后患无穷嘛，必须小心再小心。行啊，既然这人都死了，那卖茶的欠款我要80%。这不愿意啊？
全凭世子吩咐。马上安排个人去天上人间，给本世子创造一个买茶的气息。啊，对了，记得找个嘴甜的，让他多夸夸我，我也好顺理成章的当托是吧？世子高见，在下这就去办。世子，此人脑后生反骨，心思太狠，不能重用。慈不长兵，义不长财，能白手起家的人，哼，没几个好东西。这人应该也没有死，可能他藏在了某个秘密的地方，来防着主公。将来有一天事发了，他必定会跳出来反咬主公一口。你派人盯着沈万三，最好能把他那个买茶的朋友也找出来。蟋蟀，世子，你让梁球3天以后把所有的富家公子哥都叫到天上人间，就说本世子要提前庆祝清河雅苑关门，请他们喝酒。好，该发网了。夜色如色，天色过色，你与心热，我与上座一捧过，一团火。流言法则，晃动似魔，真情假意求不得，看不破。离我远点啊！你不知道你身上臭啊！你再说，这我抽你啊！哎呦，怎么跟你姨夫说话呢？云儿，你等会儿，我妹妹可要回来了。地下下旨，让我妹回京休养，明后天应该就到了吧？这样，你老实的，让本世子踢你一脚，行吗？我保证，我妹踹你的时候，我拦着点。我去你妹！哎，你等会儿，梁红婵要回来了。梁小姐，咱们有话好好说，千万别伤了我家世子。梁小姐，快！魏渊，你我指腹为婚，如今婚期将近，你为何要做出给蒋公主下药之事？你对得起我吗？事已至此，我说无益。红婵，我知道你心中有气。杀了我吧！梁小姐，不可！梁小姐，我家世子本来就是无意的，况且两位两族本就亲如一家，您这一剑下去，到时候两家关系破裂，陛下定然不会放过您的。而且其他士族必定会趁机群起而攻之啊！梁小姐，他还真的呀！吓死我了！你一边去！干嘛？你没事吧你？没事。从那之后，梁红婵远走边关，梁家退婚，原本的魏渊彻底堕落。不对，按照魏渊跟梁红婵的感情来看，根本不可能做出给公主下药之事。难道其中另有隐情？这青池雅苑黄了是好事，可这些玩意儿咱给人白吃白喝的，咱得亏多少啊？你能不能不要这么没有出息？今天晚上你看我眼色行事啊，我保证让你大赚一笔。真的？我什么时候坑过你？你坑的还少吗？哎，滚一边吐去啊！今晚好好配合我。世子，这京都的公子哥几乎都到了。好，三娘，如果把一个钱庄交给你打理，你行吗？你也太看得起我了，我哪有那本事啊？去学吧，过不了多久，我就会把一个特别大的钱庄交给你来打理。世子，你就别为难我了。三娘，我看到书就头疼。你想过以后吗？你现在是一个老鸨子，配一个哑巴可以，但日后公孙瑾要是成为一代谋士，你还配得上他吗？那我就选择退出，在背后默默支持他。那你为什么不强大自己，然后一直跟他走下去呢？你不进步，他人进步，你们关系注定会疏远。我能做的就是给你这一次机会，好好把握。
为了锦囊，老娘拼了命也要学会。走吧。这边请。你好好说出口。世子，是渊哥哦，不应该叫魏副指挥使，魏大人。魏大人，我们是来祝贺您升迁的。都是陛下抬爱，诸位仁兄可以尽情玩耍啊，消费都算在本世子头上。好，多谢世子，去吧，请。上台，走。草民江南商会张万福见过世子副指挥使魏大人。你认识本世子？哎呦，何止是认识呢？世子，您不知道您多么的璀璨耀眼呀！您虽然简单的坐于此，看似平凡，实则非凡。怎么个意思啊？霸气侧漏，无人争锋，犹如璀璨星辰，照耀四方，明亮无不可及呀！世子，只有你才有这样的非凡状态，让我感觉您是大英雄，真英豪！我操，沈万三是从哪儿找来的这货？专业。草民早在江南就听说过世子的威名，那江南的女子、小姑娘，那都争着抢着、哭着、嚎着要嫁给世子啊！等一下，那江南女子都瞎眼了，要嫁他呀！来，你好好漱漱口来，继续。正所谓，未知天，傲世间，有了魏渊便是天。在这世上，在这大魏，只有世子您能配得上这10个字。哪10个字？仁义礼智信，忠孝廉耻勇。哎呀，你可太不要脸了！等一下啊，这10个字什么廉耻什么勇，哪一条和他沾边啊？你好好漱漱嘴。你这老给我漱口干什么？江南人士，过来做买卖的，卖的什么货呀？本世子给你捧捧场。国粹，茶叶。拿过来。上道啊！你给本世子面子，本世子就给你金子。先给我来100两的。是。抱歉，不卖半份。等会儿，不是，你啥茶呀？你卖一半镶金边了，你他妈翘起气来！粗鲁。茶叶。什么茶叶？100两？就是啊，我那300两一份，300两一份，300两一份。我的茶叶和当今晋东市场的茶叶，那是一样一样的。你装逼，你买吧。喜顺，给钱。是。雇主紫笋茶这么多，也就3两，你这玩意儿300两啊！张掌柜，坑冤大头也不是这么坑的吧？魏渊还是跟以前一样。冤种一个，真不知道陛下怎么会让他当官。这茶叶是我们江南商会推出的新品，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希望我们大家能够一起致富。致富，共同致富，什么意思啊？是这样，世子，只要买我们的茶叶，每买1盒，我就提前1个月返利10两，1个月之后返利5两，持续半年，返利结束。大胆！我们是什么人呢？啊，骗我们的是吧？谁骗人了？我有朝廷批文，拿来。批文？朝廷批文？他居然有朝廷批文？沈万三好大的胆子，竟敢伪造朝廷的批文！真有点假呀！这批文虽然是真的啊，但是本世子不明白，你们究竟怎么赚钱？世子有所不知，我们所有的茶叶呢，都会拿过去作为投资。投资，这个返利就是给大家的利息。利息啊，有钱一起赚。那你要跑了怎么办呀？您那可是咱们大魏顶级的世家门阀，我要是跑了，还不被你们抓回来，刀砍斧剁，五马分尸？
对，这样，世子，咱们有缘，只要是您介绍来的客人，每个人买1盒，我就提前1个月返5两，1个月之后返2两5，持续半年，如何？哎，这买卖划算啊！啊，喜顺，先给我来100盒的，给钱。是。100盒，这么多吗？这个，这1000两是世子您的返利。哎呦，哎，果然是真的啊！球儿啊，你来点儿，我来还是不来？你来不来心里没数吗？那我来1盒。你别闹！哎呀，我不是出门没带钱吗？这样，你先借给我，渊哥，对吧？我买100盒。聪明，你放心啊，不管赔了赚了都算我的，咱俩可以签契约，真是好东西。哎，没毛病，赔钱算他的，还可以签契约。既然渊哥都这么说了，我要10盒。瞧不起谁呢？啊，10盒，来，这是10盒的返利，10盒，快！哎呀，这还得是文艺妇啊！没坑你吧？这京都果真是比边塞热闹。妹妹，你不明天回来吗？你还管起我来了？给我站好！日月兼程，累了吧？听闻魏世子要与公主订婚，不敢错过。魏世子现在可是京都的红人，不仅这生意做的是独树一帜，还官拜六扇门副指挥使，长公主未来的东床驸马，可喜可贺。上酒，来啦！你算什么东西，也配给本将军倒酒？喊你们东家来！大胆，敢让世子给你倒酒！你眼睛怎么了？在边塞的时候就听说过，魏世子身边有一位得力的侍女，走到哪儿都带着，深得世子垂爱。既然你觉得你家世子身份高贵，那就由你来给本将军倒酒。红婵，舍不得。好，我来就我来。起来！老娘不信了。老娘不信了。世子，我输了。不过如此。无妨啊！人家5年前就是大宗师了，这2年书面更是修为精进啊！无妨啊！起来！别哭啦！起来！哎呀，红婵，知道这个我过去啊，确实是有点对不起你。这样，咱俩重新开始，好不好？说的都是严妹妹，你就别闹了。我闹什么了？你没闹。所有人给我听着，本将军此番回京，势必要找魏夫君。然我梁家出身将门，不缺能征善战的武将，唯缺文采斐然之人。既然今天晚上这里有这么多人，那本将军说清楚，只要谁能写出让本将军心动的诗词，不论身份高低，今后便是我梁红婵的夫君。什么？梁红婵赛边用兵20万，若能成为他的夫君，我以为逆天改命啊！看来今晚没白来，有梁家支持，定能挤进京都顶尖大族。妹妹啊，你做这个决定，你问过咱爹了吗？你觉得他能管得着我？那也管不着。你这婚姻大事也太儿戏了吧？有你跟南枝公主的婚姻儿戏吗？我觉得你是在报复我。我报复你？我为何要报复你？你以为你是谁呀？梁将军，我来。哎呀，这滚一边去！就你这点墨水还敢来献放羊狗屁啊！再玷污妹妹，推给你们打折！梁将军话都说出来了，难道梁家想言而无信啊？你怎么知道这里没有人能入梁将军的眼？就是这般显见，
就不怕得罪了未来妹夫？就是啊，看上谁也看不上你呀！啊，想做妹夫，你配吗你？我腿给你打断！行了，既然你想玩，那我就陪你玩到底。天下谁人不知渊哥的大卫湖之师，乃文坛大笑柄啊！渊哥，你都有长公主了，就把梁将军让出来吧。你吃肉，咱们也喝口汤，是吧？喝你对。出题吧。好，就以你眼中的我为题。这么简单？长没长脑子？梁将军不仅是大人，更是杀伐果断的将军，所做之事必须两者兼顾，否则就必须有美与武发挥到极致。要我看啊，这梁将军是故意让魏渊难堪的。毕竟谁不知道他俩之间的事儿啊？若写不出来，就给我滚一边去！谁说我写不出来？有一美人兮，见之不忘。不愧是今世第一纨绔啊，张口闭口就是美人啊！就你这点文采啊，不要什么美女了，回家捅大象岂不快哉？一日不见兮，思之如狂。凤飞翱翔兮，四海求凰。无奈佳人兮，不在东墙。将琴代语兮，聊写衷肠。何日见许兮，为我彷徨。凤兮凤兮，归故乡，遨游四海求其凰。时为玉兮，无所将，何物今兮，生死堂。这真是你写的？即兴所著，凤求凰。他真的不一样了。不知道这首《凤求凰》能否入了梁将军的法眼？勉强。能翻篇了？想得美，我顶多不杀你而已。大家都听见了啊！梁红婵已经原谅本世子了。从今往后，你们谁要是再敢打梁红婵的主意，本公子第一个弄死他。世子，梁将军回来了。你不是应该在清风寺吗？世子，魏公找您和梁世子。魏公，红婵，数年不见，身体安康否？你瘦了，看来这些年你在边疆受了不少苦。当初那件事情，是魏家对不起你。爷爷，哎呀，都过去了啊，都是一家人。拿下。那个说正事儿，你们先下去吧。是。这两件兵器，你们可认识？赤月九龙刀，千江绝流剑，这不是梁魏两家先祖生前的武器死后也送到墓中了吗？这是王玄策从清风寺带回来的。这群秃驴把咱们两家的祖坟给刨了。清风寺是邪教，关押强占民女，暗藏了数百万两银。不对啊，即便是邪教，也不会自降身份，敢挖坟掘墓的勾当。是汪家。这帮狗杂碎！元哥，咱一把火烧了汪家。不急，汪家蹦跶不了几天。痴人说梦呢，汪家备受陛下器重，这几年更是笼络了不少门阀世家，即便是梁魏两家联手，也解决不了他们。那我们打个赌啊，如果这次我扳倒了汪家，那我们两个就……若当真如此，报了被挖祖坟之耻，我给你一次机会，又何妨？真的，一言为定。我同意。滚！魏公，江南沈万三说有紧急之事找世子。做事注意分寸。放心，我跟你一起去。看好了，
哎呀，老哥，这孙子对付你的是一套啊，这点随我呀。想当年老夫年轻的时候，也是一表人才，相貌堂堂，风度翩翩呐。老哥，咱们讲道理，你年轻那会儿的时候，战火四起，你占山为王，长得那是豹头环眼，五缕长髯，撑死壮是威猛，这跟风度翩翩、一表人才没关系吧？哎呀，近来老夫闲来无事，手痒得很。走，你陪老夫活动活动筋骨。这不好吧？没跟你商量。还有你啊，没见过这么帅的将军吗？还有从苍家带回来的人，你给我好生看好了。要是再出现什么纰漏，老夫打断你的腿。是，想笑就笑，你这还笑这么猥琐？这是将军府。沈老板，世子殿下，您终于回来了。事儿没办成？不是，事儿办得很成功。那你慌什么？你有所不知，汪腾失踪了，汪茂可能会继承家主之位。他把清池雅苑搅黄了，想通过其他的办法把钱补回来，好让家主重新重视他。所以他抓了张万福的老婆和孩子，并且威逼利诱，让他多多分红。他会用汪家的名义作为担保拉人头，保守估计能拉个1000来万。什么？我冒充了他？主公早就等着他们往坑里跳了。张万福不会反水吧？世子放心，他的老婆是在老家的青楼租的，孩子是在半吊的难民堆里捡来的。这么可怜啊！唉，那可无所谓了。世子，这可是汪家呀。那又如何？咱们一开始的目标就是这些世家门房，放手去干，坑的越多越好。对了，账本给我。世子请过目。4800万两，你都干了什么？真拿本世子当成什么都不懂的盲测是吧？哎呦，世子息怒，是属下拿错了，这才是真的。9786万，还不算其他珠宝字画。想不到第一天就坑了这么多钱，事情果然闹大了，陛下肯定有所察觉。计划有变，今天晚上套了汪家钱之后，马上撤票。钱都干净了吧？请世子放心，我已经在新京记的各大当铺和赌坊洗牌了，现在的钱来入正轨，已存入永丰钱庄。抓紧时间联系汪家，干完这票之后，即使你下半辈子什么都不干，也富大贵。去吧。是吧？你知不知道，就是这些数额，稍有不慎就会让你魏家覆灭。朝廷有这方面规定吗？是没有，但你也别把各大世家当傻子。捉贼捉赃，他们得有证据才行啊！啊！主公，属下相信今晚过后，京城一定会变得非常热闹。混蛋！他梁红茶有什么好，竟当众为他写上这样的诗词？公主息怒，那魏渊根本就配不上你，何不趁此机会禀告陛下撤回婚事？你懂什么？梁魏两家手握重兵，他们联姻亲如一家，你以为陛下为何要和我联手设计魏渊，用你替代我，让他以为给本宫下了药？那不如奴婢今晚就杀了他。他身边有魏国公，现在又有梁红茶，你能近得了他的身？那奴婢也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他不是文采斐然吗？你去找魏渊，你告诉他，让他为本宫也写一首。要是没有凤求凰好，本宫就阉了他。妹妹，这么早带我去哪儿？你跟魏渊在天上人间干的事情，你不去解决？
世子，出事了，世子。大清早上说什么话？江南商会的张万福昨夜在店铺里上吊自杀了。那些买了御茶的士族公子们现在正堵在府门外，闹着找人要钱呢。宫里什么动静？暂时还没有。走，出去干活。是。魏源，滚出来！对，今天你不赔钱，我们就不走。告诉你，今天不给老子钱，老子就进宫告御状。诸位公子，不要着急，我们世子也是受害者。老子管他是不是受害者，就是当初是他牵走，没错，是不是？还钱！还钱！这个院这狗崽子不是把蛋坑了？妹妹，我觉得咱们先撤。你当初闯祸的时候琢磨什么？现在知道怕了。魏公，世子已经露面了，为了预防万一，要不属下带兵前来？梁红婵可来了，那你还怕什么？这件事情牵连太大，涉猎到京城所有士族，大哥要不要先进宫禀报陛下？不急，正好看看这龟孙儿究竟有多大的本事。可万一跟梁家退婚之后，老夫担心梁家会跟魏家对着干，所以才处处收敛。如今两家和好如初，整个大魏都是我们守的，还他娘的怕他们这群土鸡瓦狗。哎呀哈！哎呦，诸位兄弟，大清早上的找我何事啊？谁他妈跟你是兄弟？还钱！对，告诉我的钱在哪？把钱还我！嘿，我干什么？尚方宝剑在此，还敢撒野？我告诉你们啊，你们虽然是贵族，但是还没有继承爵位，但本世子已经是副指挥使，再闹事抓你们啊！你不做点什么吗？兄弟们别慌！正好看看你如今有多少本事。啊，魏渊，张万福，你是给张万福担的保，张万福死在茶楼里了，吊死了，我们的钱怎么办呀？就是对，我们的钱怎么办呀？当时你担保的。哎呦，我没说我不还钱呢，啊？哎，你等会儿。本世子平时待你们不错吧？那天晚上你们玩的挺开心，就这么一点钱，你们也好意思管我要？哎呀，是啊，可是我们后来又买了，那可是我偷家里的古董字画当来的钱。你们又买了？那谁给你担的保啊？我。那汪茂给你们担保，你找汪茂找我干什么啊？对呀，那汪家如日中天，我们也不敢得罪啊。渊哥。你家底深厚，要不这次您就当吃个亏算了，要不然我们跟家里没法交代呀。汪家如日中天，我魏家是你捏的是吧？鱼儿在。想要钱可以啊，打赢鱼饵，钱我就给你。渊哥，你这是想赖账啊？你这不是欺负人吗？这不是。冤有头，债有主。我告诉你们啊，我担保出去的钱，我一分不会少，但不该我出的钱，一分别想。别动！御茶一案，陛下雷霆震怒，神母大人染疾，无法查案，把案推给您了。等一下，他为什么也叫你义父啊？你先等一下，我先办正事。他倒是挺会推脱，正好啊。当着大伙的面把这事儿讲清楚，张万福怎么死的？啊，据这个现场的兄弟们记录呢，是自杀。自杀？自杀？不过怎么自杀的？要不上吊自杀？上吊自杀？上吊自杀？就是上吊自杀的。赃款查到了没有啊？一点痕迹都没留啊！把账款变成珍宝，把珍宝拿到当铺，然后呢拿着钱去赌场，赌场之后钱我就查不到了。不过我在房间里查到了张万福贿赂官员的证据。真会找替罪羊啊！都听清楚了吧？啊，听清楚有什么用啊？完了，
我们这回死定了。义父，我个人感觉啊，这个张万福是明面上的傀儡啊，但是这个御茶一案迅速火遍京城啊，这个一开始的推手啊，很有可能不是幕后这个真相，但是一定与此案有关。不愧是六扇门的。那你知不知道，本世子是第一个受害者呀！那就从这个受贿官员身上下手。不过义父，但这些官员背后呢，都是各大门阀世家的。咱们动手之前要跟这些世家汇报一声不？汇报什么？识君之路，忠君之事，担君之忧，何惧哉？兄弟们放心，本世子一定替你们把钱追回来。按照受贿官员的名单抄家。此番汪家是最大的担保人，定脱不了干系。对，没错，兄弟们，我带你们去找汪家。对，走，去汪家，走，必须找汪家。义父，那我做什么呀？你先去汪家盯着，千万别让人跑了。另外，再派人回六扇门，把汪家洗钱的罪证拿出来。是。走，去汪家。识君之路，忠君之事，担君之忧，何惧哉？明日早朝，朕就将魏渊的折子传阅给百官看。恐怕等不到明日早朝，那些大人啊就要来告状。不好了，陛下，魏渊带着六扇门的捕快，按照御茶店铺中搜出来的官员名单，挨个去抄家了。去了几家？5品少卿、4品御史、3品通政司使、通政使和从3品侍卫统领，都带着人去汪家了。干得漂亮！魏渊啊，这是想让百官下水。京都好久没有这么热闹，起驾去汪家。你爱我早就跟你说过，这御茶是有猫腻的，你私自挪用了800万两，800万两啊！你别打那爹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也猜到这里面有猫腻，可是分红实在是太诱人了，把他给我抓过来！你惦记的是人家分红。人家惦记你的是本金，就这么简单的骗术，怎么就把你给骗了？不是的，我以为他会骗别人，不会骗我，我还留了个后手，我还绑了他的老婆孩子，我也没想到。我问你，我们汪家是做什么的？江湖这些骗子，什么租来的老头，扮的什么老农，那都是我们老汪家前辈玩挣下的。抓过去，我还要打！我爹，我畜生啊！老爷不好了！魏渊带着一群锦衣卫，还有被御茶骗的那群公子哥们闯进来了。他们是来找那对母子的，去，把他们给我搞定了。是。我这两个哟，汪叔打孩子玩呢。本官奉旨追查御茶诈骗一案，还请汪叔行个方便。先知探案，本叔理当配合。可是我们汪家也是受害者，你没看我正在打孩子吗？汪叔啊，你给我几千万两白银，我能让我爷爷去天上人间接客，你信吗？你什么你？张万福的妻女是被你汪家偷偷保护起来了，这事儿有吧？没有，不信你搜啊！这不一搜就有吗？姨父，您让我偷偷潜入汪家，正好发现他们在杀人灭口，还好我及时把他们救出来了。干得不错啊，好儿子。汪叔啊，这铺子是你们汪家租给张万福的，我的这群公子哥兄弟们也是你儿子汪茂做的担保买的御茶，而现在又在你汪家搜到了张万福的妻女。哎，有没有这种可能？这张万福就是他们汪家的人，他用死来为你们汪家带来了上亿两白银的收入，而他的遗言就是让他的妻女下半生过得荣华富贵。可你为什么要杀了人家呀？一派胡言！你光天化日，你嫁祸于我！好，老二，把人带下去，严加审问。是。汪叔啊，这个
是清河雅苑前掌柜的供词，以及你们汪家这些年利用清河雅苑洗钱的证据，作何解释？兄弟们都看见了吧？汪家拿了你们的钱，又通过清河雅苑用流水线的方式把钱洗得干干净净，如今算是证据确凿啊！啊，对，都看看，都看看，都看！现在汪家藏着的就是用你们的钱买来的金银珠宝啊！好计谋，拿汪家见不得光的名气填补。哎呀，汪叔啊！我们子一辈父一辈都是世交啊，怎么能坑自己人呢？您先不仁，就别怪我们不义了啊！兄弟们，找宝贝啊！走，快站住！你敢！我看你谁敢！哎呀，汪叔，你就让大家搜一搜吧。要是实在没有的话，也能证明你汪家的清白啊！到时候我魏渊向奉茶谢罪了。你们都他妈给我滚！玩横的就没意思了啊！我告诉你，我有陛下御赐的尚方宝剑，你要是不让，你就不怕？你打这个腿儿！我管你什么剑什么宝的，就别说是你，就是陛下他来。你演什么呀？参见陛下。你们一个个出身名门，身居高位，代表着皇家颜面，在这里吵吵闹闹，成何体统？关爱卿，你刚刚不是有话要说？我是说，如果陛下能亲临的话，不管下达什么命令，我们都会尽心尽力。陛下，臣查案合理、合规、合法。既然所有的证据都指向了汪家，那为何不让我们进去搜上一搜？如若没有，也能证明汪家的清白。陛下，汪家忠心耿耿，我们是清白的呀。他们要是把藏宝室的东西搜出来，我汪家岂不是要倾家荡产？陛下，这次御查案的受骗人覆盖面极广，包含了大魏所有的门阀世家及官宦之家。如若不能破案，后果不堪设想。魏渊啊魏渊，你千不该万不该，不该拿门阀世家威胁陛下。松，朕相信汪爱卿是无辜。不用麻烦了，喜顺已经在汪家的书房恭候多时了。爹，这可是大魏全部盗墓世家10几年的心血，如今被这小子一锅给端了。陛下，破案了。我这算不算投空？就凭你之前那一句“识君之路，忠君之事”，朕自然会好好赏赐你的。多谢陛下。汪家有这么多的宝物，居然都不献给朕，活该成为此次案件的替罪羊。老二，去把这些东西给被骗的人分发下去啊！记得把本世子之前垫的也给我拿回来，毕竟我也是受害者啊。是。陛下，汪守鹤这个狗东西犯下了如此滔天罪行，还是用你的尚方宝剑斩了吧。得寸进尺，且慢。汪爱卿一向忠心耿耿，为国效忠，朕自然是相信他也不会做出这样的事情。这是让我找人顶罪呀！陛下，我们汪家是冤枉的呀！从你汪家书房搜到了这么多来历不明的珠宝，你敢说跟你们汪家没有关系？在场的所有人都可以作证，这御查案的后续可都是汪茂哄骗的大家呀。如果他没有做错事情，那汪叔肯定不会责罚他，对吧？所以这幕后黑手如果不是汪叔的话，那只能是汪茂了吧？陛下，汪腾失踪以后，我家里就剩这一个独苗了呀！陛下，这天下的芸芸众生和世家门阀可都看着呢。来人，是，立刻把汪茂押入天牢，明日50问斩。爹，救儿啊！陛下饶命！我的儿
你跟朕来。魏渊，我要扒了你的皮！我怎么感觉你还跃跃欲试的样子呢？谁还不是世子的女人了？乖，别闹。公主啊，闭嘴！妹妹，滚！哎呀，元哥，自求多福吧。梁将军既然跟在魏渊身边，怎么也不劝阻一下，让他闯下如此滔天之祸？要怪就怪陛下自己。陛下扶持汪家，对付拥兵自重的梁魏两家，想等事成之后再收拾掉汪家，收获民心。可惜了，养虎为患。所谓嫁鸡随鸡，长公主既然与魏渊有婚约，目睹陛下算计魏家，却从不出手相助。这天下是我南家的，怎容他人酣睡？所以你就不惜用自己的名声，用清白，联合陛下给魏渊下套。一派胡言！明明是魏渊色胆包天。你真以为我戍边这几年是闲着的？若没有弄清当年的事情，你觉得凭陛下一纸诏书就能让我赶回来？你们若再敢伤他半分，可就别怪我了。我们走着瞧。瞧什么？凤求凰吗？你可知道你闯下多大的祸？陛下，你看啊，这幕后黑手拿到了银子，6扇门又立了奇功，贪官污吏受到惩罚，陛下又收获了民心，这抄家及其多出来的银两又能充盈国库，何乐而不为啊？汪家是草芥出身，背地里养了不少的山贼盗墓贼。这一次他栽了大跟头，如果以后想要在京都立足，一定会发动背后的势力，继续的挖掘坟墓。这汪家一旦动了手，背后的势力就会蜂拥而上，到时候受苦的还是百姓。那陛下为何不趁此机会铲除以汪家为首的门阀？你莫非还留有后手？敢问陛下，眼下最令朝廷焦头烂额的事情是什么？那自然是南方洪涝灾害，百姓流离失所，饿殍遍体，不少的难民逃亡到了京都。那为何不让汪家前去赈灾？每一次国家大难的时候，都是那些贪官污吏发国难财的好时机。要是把这事交给了汪家，他们岂不是要掏空朕的国库？陛下放心，就怕汪家没这个胆子。什么意思？陛下，赈灾之事，银钱尚是其次，最重要的是粮食。你的意思是想要借此机会引诱汪家以及其他门阀盗取国库粮食？不行，此计万万不可，太过于冒险，一旦失败，一定会激起民变。陛下放心，只要汪家有胆，臣便有十足的把握找到其罪者。那我魏家祖坟害我父兄战死沙场，汪家，我定要你们九族皆命。好，那朕就陪你魏渊豪赌一次。这奇人之福可不是每个人都能享受的呀。陛下，臣还有事儿，先告退了。听说你写了首《凤求凰》啊？你我有婚约在身，那我的呢？啊，原来是来求诗的啊！有，你亲我一口，我就给你写。叫你写你就给我写，不然小心我淹了你。你亲我一口，我就给你写。叫你写你就给我写，不然小心我淹了你。是哪有这么求人的？写不写？想不出来啊？有啊，大魏21年，余朝京师笃仪利人，于宫内烛火之下，其形也，翩若惊鸿，宛若游龙。
荣耀秋菊，华茂春松，仿佛兮若青云之蔽月，飘零兮若流芳之回雪。远而望之，娇若太阳升朝霞，破而察之，灼若芙蕖出落魄。不错，十三华美，描写细腻，想象丰富，群思卷浅，若有寄托。这相比之下呀，大魏第一才子朱思伯的诗句突然变得一文不值。此赋何有名？此赋名为《洛神》，原创。他竟如此有文采。我感觉啊，不如凤求凰，词藻堆砌，满篇废话。放屁！你懂什么呀？但凡读过几篇书的人都能听出来，这是一篇绝世的文章啊！仅三生有幸，能见证这千古第一赋的诞生。此赋若是问世，定会在文坛掀起波涛巨浪，魏渊之名将会被文人争相追捧。我感觉啊，我拍马屁的功夫已经登峰造极，今日一见，果然还是一山更比一山高啊！肺腑之言，绝无吹捧之意。你读书少，我不与你计较。但凡你要是有举人之才，你看这篇文章就好比水中望月；如果你有状元之能，再看这篇文章，那好比蚩蜢望苍天呐！魏渊，你确实有不少惊喜是给到朕的，这件事朕给到你，十分放心，务必不要让朕失望。谢陛下，陛下，还请不要让这篇《洛神赋》流传出去。好，朕成全。爹爹，手下人在城外发现了汪腾的尸体，应该是被流民抢掠财物时所杀。死有余辜，若不是因为他，我们王家也不至于此的。老爷，老爷，慌里慌张的，有什么话慢慢说。喜事啊！宫中传来旨意，让老爷您负责南方赈灾的事儿。陛下这是间接性的补偿我们汪家，说明陛下心中还有我们汪家。多谢陛下圣恩。你去把京城所有米铺的老板都给我叫来。貌似逃干汪家，结果陛下一道旨意，汪家便死灰复燃。我当然知道陛下心里边不会彻底放弃汪家，但只要他答应之时，汪家就已经半只脚踏进了棺材。而且你觉得汪家会放弃这么好的翻身之机吗？主公真是将人性算计得淋漓尽致。世子，蓝将军。云儿，吃饭了。吃饭了。钱呢？世子，此次咱们共盈利8000万两，世子当分5600万两，我已命人备好，随时可送入魏国公府。干得不错，后续处理得干净一点，不要让一些不该出现的人跳出来。世子放心，不过还有一事，从昨天下午开始，京都已经有8家米行找到永丰钱庄借贷了。我也打听了其他银号钱庄的掌柜，他们也接待了不少的米行掌柜。全京都的米行都在接待，虽说南方洪涝，可北方并没受到影响。就算他们想发这笔国难财，南方米行也不会同意的。除非有大量的粮食引入，并且低于市场价，能有这么多粮食的地方，只有国库。汪家好大的胆子！陛下昨日才让汪守鹤赈灾，今日他们便开始贩卖粮食，我这就进宫面见陛下。等等，任掌柜，帮个忙。世子言重了，申茂任凭吩咐。帮我安排一些人分批收购粮食，这些米行进多少货，我们就收多少货，全部现金结算。世子，
您收这么多的粮食做什么？这个就不是你能插手的了。这是我跟各大世家门阀之间的博弈，让你干什么你就干，别乱问。遵命，在下这就去办。汪家丧尽天良，连赈灾的粮食都敢贪，全城米行贷款进荒，这得克扣多少粮食，饿死多少人啊！放心吧，汪家这群蛀虫啊，蹦跶不了几天了。不过，还有一事，沈万三知道的太多了。我知道，问问三娘经营钱庄学习的如何了？正在努力。告诉他，留给他的时间不多了。你早有计划？当然，不过在此之前呢，我们得先去办一件事儿。委员，老夫乃是朝廷命官，你竟敢关押老夫，就不怕朝廷责罚吗？就凭你们苍家收贿的罪行，不用陛下出面，我用六扇门的名义就能判你们个满门抄斩。有证据就拿出来，没有就放了老夫。大魏28年，你们从朱思伯那收了10万两银子；大魏29年，又不知道从哪儿收了200万两。恰好那年，父兄战死沙场，除了内奸，魏家诸将怎么可能输呢？更别说是全军覆没了。你想想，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不知道。若不是留着你们有用，你以为我会让你们活到今天？长得确实和你像。事情既然都已经做了，又何必再找个替身？魏渊哥哥，你能不能看在我腹中未出世的孩儿的份上，饶了我呀？别再想着挑拨离间了。放心，我留着你跟汪腾的野种啊，有大用。看看你干的蠢事！你本有机会成为魏家主母，为我苍家逆天改命，却蠢到3言2语就被汪腾骗上了床，葬送了无限美好的未来呀！爹。你们还有什么手段，尽管使出来，就算我死，也不可能告诉你半个字。放心，本世子这次不是来审问你的，我要你这里。世子，不太好吧？这都是男人。疯了！你吸他人内力为己用，轻则经脉锯断，成为废人，走火入魔；重则当场爆体而亡。大宗师级别的刺客，不用可惜了。有我在，这个天下除了魏公，还有谁能伤你啊？我就知道你对我最好。看来你没事啊。哎，公孙姐，来。扶我回房间。主公，我心里有三娘了。我是让你带我去找小二，给我安压鱼穴。我这还有内力没消化完呢。哦，快一点啊，还有正事要办。世子和诸位的口味果然是独特呀，异于常人呢。小二，歇会儿啊。办妥了，办妥了。闵行何氏族共计190家，4000万两银子全部按照规矩，违约10倍赔付。
4000万两，那就是2000万担粮食。这群狗东西，卖粮的速度还真快啊！世子，咱们什么时候去米行收粮啊？不用去了，反正过一阵还得还回去。世子此言何意？收粮的时候没提我吧？这怎么可能呢？绝对没有！我可是安排着100多个不同地域的人去收粮，不会有半点差错。好，契约留下，回去休息。单老板有劳了。分你之事，分你之事。世子，我有延川实业陈掌柜的把柄。有一回他喝多了，跟我们家姑娘说过，他把这个猛火油高价卖给了敌国，虽然量不多，但这可是灭九族、刨祖坟的大罪呢。什么东西？延川实业就是墨，可以提炼出猛火油，遇火则烧，水泼不灭。我操，石油！你知道我要放火？世子要收赈灾粮，汪家要卖赈灾粮，世子肯定是想把汪家囤假粮的地方一把火给烧了，然后再高价卖给汪家。不过呀，这供1000万人吃的粮食可不是个小数目，不用猛火油，压根儿就烧不掉。不错啊，看来最近书没白看，我也可以放心的把永丰钱庄交给你了。什么？多谢世子。小二啊，跟三娘说，3桶猛火油就够了，切莫伤及无辜。另外，你去保护一下他的安全。明白，世子。公孙姐，这个沈万三，荣公放心，我去通知六扇门，知我者，公孙锦也。我如果不了解主公意图，还如何做主公的谋士？所谓捉贼捉赃。汪家倒卖国库的粮食，必定会偷梁换柱，瞒天过海。如果此时被六扇门的人撞到，那岂不是坐实了他们的罪行？有你跟三娘在啊，何愁大事不成？去吧。谢顺，马上叫梁永禅过来。是。去吧。现在就是这样一种情况。不愧是老夫的龟孙儿，一环扣一环。这下以汪家为首的门阀死定了。你不地道啊！说好一起当纨绔，你自己偷偷努力的。所以你把计划告诉我们，就是为了借人手。这也是没办法的事情。粮仓肯定是有重兵把守，除了梁魏两家的精锐，我实在想不到还有其他人能够冲进去放火。可是两家同时调动这么多的精锐，势必会招人察觉。爷爷，红尘，事情都到了这个份上了，你们就把那私藏的拿出来。看你费了那么大的劲儿，我就可怜你，帮帮你。梁家精锐定是不能动的，但我戍边这几年不断将5万兵力化整为零，乔装回京，可随时调用。当年你父兄惨遭埋伏，8万精锐死伤2万，老夫察觉不对，上报全军覆没。剩下的6万精锐本来就是给你保命用，既然这些年你都在韬光养晦，如今就交给你小子了。算到你们藏有人手，没想到这么多。若非陛下苦苦相逼，当初更是对我们两家使用了离间计，我们又何至于如此？什么意思？蠢货！你真当深宫大内一介纨绔就能给公主下药的？蠢货！你真当深宫大内一介纨绔就能给公主下药的？当时我们就觉得不对劲，可你父兄战死，魏家青黄不接，我已年事已高，只能将计就计，上演梁家退婚，红产远赴边疆。但我丑话说在前边啊，若你真敢做出那种事情，老娘一定杀了你。所以当初你远赴边疆就是为了兵权？若你早展露这般才智，还有梁球这个废物能争点气，老娘又何至于去边疆吃那么多的苦啊？辛苦。其实也未必需要调动那么多的人手，一旦被人察觉，
就是坐实饲养眷兵意图谋反之罪。哦，对了，我差点忘了，你是用蒙汗药的祖师爷呀，年轻的时候没少用药啊。老夫这可有一方，虽然不能致命，但是就算是大宗师来了，也要睡上3天，应该能派上用。好，现在万事俱备，就等天黑。陛下，汪家已然失势，你又何必执着帮他们？你有所不知，父王曾经教导玉珍，这文武百官，无论是清官还是贪官，只要是能臣，都可以为所。更何况，若是没了汪家，魏梁两家，岂不是要权倾朝野？大事不好了，陛下，粮仓失火！什么？汪家干什么吃？起驾！粮仓！来人呐！快，去找水，快去找水！我说，先生，你真是天兵天将啊！老师，我来帮你。义父，如此大火，应该是猛火人用水肯定是不行，得用沙土。哎呀，那你他娘的愣着干什么？去灭火呀！走，怎么这么不小心？大人，我是控制住了。万幸啊！元儿，怎么会烧成这样？陛下，长公主驾到！参见陛下。平身！王守和、韩树，滚过来见朕！陛下，和你的御林军是干什么吃的？重兵看守之地，居然会走水！为什么在火势刚开始之前不把它扑灭？陛下，这火是用猛火油点燃，御林军开始也不知道，所以选择了用水。发现是猛火油后，改用沙土掩盖，但那时火势已经很难控制了。猛火油向来由御林军看管，怎么会泄露出去？回长公主，7个臣也不知。但猛火油每一两的用途都记录在案，臣敢用全家性命担保，这猛火油绝对不是我御林军泄露出去。好，传令下去，把所有的猛火油全部烧起。如若有1分，你以及你的所有御林军人头落地。是，走。给朕一个解释。陛下息怒。陛下。臣刚刚进行灭火之时，发现了一些蹊跷，不知当讲不当讲？讲。陛下，臣发现麻袋里装的都是沙土，库内的粮食不翼而飞。什么？臣还听闻京城及其周边各大城市的米行、粮仓不惜借贷进粮，涉案粮食高达2000万担。你个方守恒，你居然敢贪污朕的粮食！要是千万的灾民知道，他们是会造反的。你是想毁于朕的江山吗？陛下息怒，不要听这小子一派胡言。我一派胡言？王叔，这粮食能烧得了，沙土可烧不了啊！陛下，要不我们进去称一下，是粮食是沙土，一称便知。要称重吗？陛下，御林军猛火油1两为少。这是。陛下，草民们都是京都粮库的掌柜，这几日都跟汪家做粮草生意。还请陛下为草民做主，草民买粮的钱都是向钱庄借的，如果违约，得赔10倍呀！哼，该，谁让你们动了发国难财的心思？啊！我明白了，陛下，
王守鹤这是自知无法填补国空中粮食的空白，所以这才上演了一出火龙烧仓的好戏呀！王叔，你好大的胆子！陛下，证据确凿，还请陛下处置汪家。陛下，一个汪家搬不空大半个国库，其中定有他人参与。魏渊真的做到了，将所有门阀全部拉下水。还在说妹妹厉害？韩叔，在。传朕的旨意，御林军、兵马司、京都府全部出动，去文武百官的府邸，一一控制住。如发现任何蛛丝马迹的罪者，杀无赦。是。好。究竟沙场失无数，没想到今天我竟然栽在你小子手里。结婚不公，这还得多谢你派过来刺杀我的武道大宗师啊！老夫不甘心啊！做个交易如何？我父兄战死沙场的事情，你们汪家参与其中吗？告诉我所有参与之人。我死也不会说。那要是我能保住你们汪家一丝骨血呢？看来你不知道啊。你儿子汪腾把苍乃远给弄怀孕了，现在人就在我们魏家的地牢之中。真的，这是你最后的机会了。陛下，汪家罪该万死，魏渊明显是在诱供。粮仓一案已然牵扯满朝文武，若追究其余事情，定会伤及国本。请陛下下旨，即刻处斩汪家满门，以儆效尤，给天下百姓一个交代。朱思伯呀，朱思伯，你既然不仁，可就别怪老夫我不义了。出卖魏家精锐的人，就是他！你放屁！我只钻研文道，何曾觊觎过兵权？陛下，朱师伯这些年跟我们汪家暗中勾结，借我们汪家的手勾结外邦，贿赂官员，科考舞弊，还在城外修建清风寺，圈养死士。住口！你疯了吗？朱大才子，要是没做过，急什么呀？王守鹤，你说的可有证据啊？证据都在我的书房的暗室里。朱师伯，我早就料到你有这手了。黄泉路上，我有人作伴了。陛下，老臣在匈奴也找到了关于我儿孙惨死的罪证。来人，取证！来人，将汪守鹤打入天牢。站住！你想到哪儿去啊？这些年我对你不薄，为了感谢你爹在战场上为我挡箭的救命之恩，我还收你为义孙，请人教你读书写字，让你平步青云。我魏家对你视如己出，可没想到你做出如此人神共愤、畜生不如之事。你让我读书写字，还不是怕我学了武艺，步入军中，抢夺兵权，夺了你魏家的根基？若真的对我视如己出，为何从未让我进过魏家祠堂？从小到大，魏渊哪一点比得上我？就因为他流着魏家的血，他无论犯多大的错，都由你给兜底。可我呢？哪怕是说错句话，都会被重罚。你们不给，那我就只能抢了。战场凶险，
九死一生。你爹当年就死在我的眼前，不想让你再身处险地。当一辈子的大学士、富家翁，受人尊重，荣华富贵，不好吗？好话谁不会说？你别以为你赢了，我知道你隐忍多年就是为了今天。但你可曾想过，其余门阀被灭，魏梁全清朝野只手遮天，只会令陛下愈发寝食难安。一派胡言！朕怎会担心亚父？来人，把这个狼心狗肺的东西压下去，砍了！你杀不了我，我乃大魏第一才子，大魏文坛的泰斗。杀了我，天下学子定会愤懑不平。朱大才子还真是自信。文渊，你千不该万不该，不该这么多年表现得太过纨绔，导致你写的那些诗词最终成了我的嫁衣。是吗？那你可知，我等的就是今天。这篇《洛神赋》啊，那是我当着陛下的面给长公主所写。有陛下作证，天下士子谁敢不信？此赋一出，足以横压文坛。你所谓的文学泰斗，在此赋面前屁都不是。好好看，好好学。不，只要此赋一出，天下学子就会明白，此前魏渊是为了隐忍，所以才被他人盗有了名声，反而会愈发的敬重他。而你，则成了冒用他人声望的败不，这不是真的。魏渊只是个废物。我气死了！这孩子气性也太大了吧，真是便宜他了。来人，拖下去！大计已成，这南方的灾情又该如何收场？陛下放心，臣已经囤好了足够的粮食。陛下，世子早就派草民从闵行手中收购粮食，随时可以运往南方赈灾。你哪来那么多钱？你才是先前骗局的幕后主使。没有啊，没有。你空手套了门阀的钱财，还让汪家替你背锅，再用这些钱财对接各大的米行，不光是买断了所有的粮草，还让他们签下契约，掏干了家底。你步步为营，精心算计，魏渊，也真让朕恐慌。陛下，臣这是在为陛下分忧啊。如今天下门阀已除，魏梁两家镇守国门，陛下应该高枕无忧才是。你说的轻巧，朕现在该派谁去赈灾？公孙锦啊，先前公孙锦受到了舞弊案的牵连，陛下派他去赈灾，会让天下士子觉得陛下在肃清科举。陛下还愁之后朝堂上无人可用吗？爸，眼下能保住皇位，安抚着魏渊不造反，已是大幸。朕没有想到，这皇室与门阀的博弈，朕居然输得如此彻底。也罢，朕罚了，交给你去做主吧。回宫。恭送陛下。真是老夫的龟孙长大了嘛！啊，老夫终于可以过一些安逸休闲的日子了。恐怕不行，那60多岁正是拼搏的好年纪。再说了，我生孩子你带不带？哦，带不带？哎，那正好，你多生几个，你光生一个还不够跟你爷爷玩的呢。重孙啊，越多越好，老夫求之不得。我都行啊。要是你生，
你们俩加油！加油！笑什么笑？喝酒了。年轻人加油！谨多谢主公，让谨得偿所愿。我说过，事成之后，高官厚禄少不了你的。景郎，我在新都等你回来。谨告退。操，真甜！你俩好上了？你不是喜欢老的吗？你有病吗？你也去啊！啊，镀镀金去，好歹也要接手梁国公府。这回来也好入朝做官，别天天在京城跟着我。这个意思，明白了，义父。等会儿，你是我义父，我是他哥哥，妹妹和你处对象，我是你大舅哥。你等会儿，我给你捋啊。这样，以后我管你叫大舅哥，你管我叫义父，咱俩各论各的，不吃亏吧？我不吃亏。来，咱来一遍啊！大舅哥，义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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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出息！日子，那我呢？你也跟着去啊！我不能拆散你俩呀！哎呀，反正那边也挺危险的。放心啊，球球家有钱，养得起你。太好了，好！喂，义父，孙子这边。你哥是不是脑子不太好？你知道还逗他？此次过后，你揽尽天下之财，赈灾安抚百姓，受天下文人敬仰，还手握魏梁两家重柄，你就没有想过自己当皇帝？说实话呀，真不想。虽然我承认啊，我确实有那么一点经世之才，但治理国家靠的不仅仅是才学。陛下虽然疑心病重，但却把国家治理得井井有条。我趟那趟浑水干嘛？我还以为能当几天皇后呢。你真的假的？不，当什么皇帝？当皇帝？当皇帝能跟梁球去青楼吗？你不是那意思。公主，你跟魏世子成亲后，那奴婢怎么办呀？你当然是跟着我呀。有些事情你比我更了解。公主，都来啊！都！你若再敢去烟花柳巷之地，你信不信我打断你的腿啊？世子如此有才，不如我们来聊一聊私事。有什么事儿跟我说。不是你，哎呀，那么僵干嘛？都是一家人啊，一家人。我们两个，你先娶谁？